郑市长啊、王副市长，还有市政府的各位主管啊、各位同仁啊、湖卫联络席的各位联络员，还有各媒体先生小姐，大家早安。今天我们一样进行市政总质询啊。今天登记的四位议员同仁有尤和议员、苏家明议员、邱树芬议员以及林丽玲议员。那么首先我们先邀请尤和议员做四十分的总质询，请开始，谢谢。主席啊，麻烦你给我两分钟好，我这两分钟讲一下哈。我希望讲咱议会同仁吼，咱议会这边吼，宣达一下吼。你们即阵来坐别人的位不要紧，但是物件卖敢放在人的位来吼，已经好几次的啦。我不是小心眼，但是这是最起码的尊重啊。逐摆来都拢看规定物件，你看都要定去，吼，希望宣达一下，好不好？哦，这样子哦。好好好，那我来了解那哪一个同仁哈。好，谢谢。好，谢谢主席哈。啊，我们市长、副市长、各局室的局长哈，啊，各我们的工作人员，大家好，大家早。好，首先我们要先看一下我这张图哈。这张图是在我们啊郡头里，新街西的出海口哈。人过去讲，你看这粪扫，这拢是台里来的哈。这是人为还是天然的哈？当然是人为的啦哈。啊，这跟政府打，这嘛绝对不是政府打。啊，这是啥？这是咱不孝业者所埋的。那他所埋的地方又是在我们出海口，就是咱渔民在捕鳗鱼苗的地方哈。所以说，像这种以前，我不知道说以前我们的政府到底是什么作为，怎么可以放任这种不孝业者？在这边买土地啊，咱古早人讲啊，了钱生意无人做啊，但是抬头生意就是有人做。啊，这个物件就是安怎呢？这叫做免本钱的生意啊，无米会有鬼啊，安怎会？这个啊，砂石来跟他采一采，拿去卖，赚一条钱。啊，挖几坑了后，要创啊？换大粪扫。啊，粪扫大大的，后摆谁爱承受？现在正反扑回在大自然，我们的海面上。所以讲，咱即卖真侪政府单位、真侪公益的社团，拢来阮大横区沿海岸来做净滩。啊，每次呢都很多人来净滩哦，但是每次净滩，它的成果呢还是一样，什么？就是它垃圾嘛。为什么会那么脏？就是因为它的根本源，它没有去把它。我们没有把它解决掉嘛，所以讲过去的政府，人民有信赖政府的原则，咱政府的税收是以人民的纳税钱而得的，那我们信赖我们的政府，但是啊，人讲讲专人情义理啊，做专伤天害理啊，这若不是讲过去的政府跟这不孝业者有挂钩，怎么可以睁眼让他做这种违法的行为？所以讲，阮大汉啊吼，我足个人怨啊。足侪人找我，我就是你掠啥？掠盗采砂石、倒粪扫、偷倒废土的。我认为讲这是我的家园啊，我不容许这些不孝业者来做这种违法的行为哈。那好，下一张。那这一张是我们南崁溪所堆积的垃圾哈。这个我们有编列预算在清除，但是经过我去勘察了以后呢，现在已经停止状态。那整堆垃圾也都是堆积在这边。那这一边呢，它的竹围桥顺水右岸差不多200公尺，它是没有做合体的施作哈。那这个没有做合体的施作，它不是光是垃圾问题哦，它这个只要大水一来，会淹没到整个周围的。这些人民的生命家产，那我们请我们这个相关单位跟我解说一下这个部分好吗？来，包主席、包议员，南崁溪的这个垃圾哈，那我们是分四期哦，从104年到107年，每年4000万，总共编了1亿6000万。那在104跟105年，我们已经完成了。那现在我们正等着106年4000万的这个预算一旦通过的话。2月就会来进场来做，
那还有107年，总共是4年的这个预算。那你说106年，我们就是还要再继续清除就对了。对，还有4000万，还有107年的4000万。啊，那这边的合体师作，我希望说，找个时间过去会看一下。是，我们要把这些垃圾整个清除以后再来做。再做合体师作。是是是。啊，但是你若大水来湾了，来。温泉话，垃圾都是把它放在比较高滩的地方，在这个大水进来的话，应该对垃圾不会把它冲死掉。我们有考虑到。好，那我希望说这边的清运计划继续执行下去，是是是，好，好不好？我综合回答一下哈，老街西出海口有发现垃圾，南崁西出海口有发现垃圾，那我们哈过去有发生盗采砂石回填垃圾这种无本万利，那这个是在留子孙呐，过去历史留下来的负债，我们推动公共工程发现了，就一定要处理，一定要面对，那水务局。当时也是你有特别提出说西滨有盗采砂石回填垃圾，那依照砍掉现在产生的，那遇到就要处理，所以编列了1亿6000万的经费分年把它完成。那新街西的出口，我们那天去净滩看到那个出口那边也确实需要有那个清理计划，那我想请水务局针对这些清理计划，只要有做，只要发现的就要处理。那当然我到底海岸线的保护、海岸的生态维护啊，我们不知道有多少垃圾埋在底下。坦白讲，那但是至少我们要做到基本的，只要发现了就要处理。那第二个是说南崁西的那个出海口这里啦确实防护的等级要提高。那这个在我们上次机场淹水事件之后就有开了会针对老就是包括埔心溪的出海口、南崁西出海口怎么样子。防护等级提高，这个我请水务局把它列入我们的那个未来的整个那个治水防洪的计划。好，那我希望说呢，我们市政府这边跟林务局还有二儿局这边呢来做一充分的沟通我们南崁溪的出海口，包括我们竹尾是沙岸那我们沙仑有一个后厝港，后厝港这一段是一个很漂亮的一个海岸线，它所有的都是鹅卵石大的石头所以说我们新屋有石户，我们这边也有很多在那边捕鳗鱼苗，我们这边来建立石户，让捕鳗鱼苗这些渔民来充他们的生计，是一个很好的地方，也是一个景观很美的地方。但是它的海岸线你跟他看全部都是垃圾，这一段就是在我们沙仑的后厝港那我们许厝港是湿地保育这一方，我们刚才市长有讲的我们湿地保育，我那一天在我们的报章媒体看有说，我们市政府这边左边300万来做初步的规划嘛那个是做木栈道。木栈道我说明一下当然海岸线现在没有专责保护机关，但是我们发现了仍然要处理。那许厝港湿地公园有961公顷，所以原则上我们有个保育计划。只要那个营建署核定之后，我们会编列预算。那这其中有一项就是说垃圾清理，对，垃圾清理要专责的机关，只靠净滩是不够的。所以我想我请农业局因为它将来是那个许厝港湿地公园的主管机关，那么只要营建署一核定，我们该追加预算，该补编列预算，我们要把这里的垃圾清除当重点。好，单单南崁溪刚刚讲4年嘛对，能该多啊。第一个就去年跟今年，议员我们清了多少垃圾呢？清了11465公吨，你看那垃圾量有多少？市长，我跟你讲，你刚才在做卫生工程，安怎讲呢？我们在跟人家擦屁股啊！之前所做的，现在我们都一直在擦。其实我们把它摊在阳光下没关系，就是说过，如果是漂流垃圾，那我们当然就要处理如果是埋在地底下，发现了要处理。那我是觉得这样子。这个许厝港由那个我们农业局来负责。那至于要发展，你说你建立发展石户那个文化那个地方那个我们专案来讨论，因为垃圾要清走，石户在新屋有残存的这个遗址，那我们把它建立地景，一个地景的生态起来。那这边有或没有，我们先把垃圾清走。好，我为什么一直讲说我们后厝港这边还有延伸到许厝港湿地这边，就是说我们希望说。编列重机械来去清除这些垃圾出来因为我们生态的保育就是你像说我们这些藻礁
哦，还有这些保育鸟类，他们来这边都要有一个很好的生活环境、生活品质，他们有才有办法去富裕啊。包括你像我们上游都是工厂，那工厂的废水排放，哦，你像说我们的污水厂，污水厂有没有确实做到污水的处理？工厂的纳管，那没有纳管到污水厂，工厂自己自行排放，我们环保局有没有确实去监督好他们的排放标准？哈，那我常常在质疑的就是说，你像说我们埔心区啊，常常变成泡泡河，那有时候整条都是泡泡，哦，那看起来就是真的人民观感很不好，马上就来投诉。但是有时候，哎，它就比较轻微一点，但是我们所得到的结果就是说，那是活性界面剂，就是刚才讲清洁剂的一种啦，哈。但是我无希望讲，伊这是安尼持续的延续下去。假如说是这样子，卖讲咱的观音早教啦，吼，就咱短啊早教啦，包括咱这私立保育家都会受到危害。OK， 不过要让议员知道，工业污染会管制，家庭生活废水现在因为纳管逐步在完成，所以南崁溪、包括埔心溪还有生活废水，所以我们要了解这里不只是那个工业的污染。不过我用那个关心早教跟新屋实务的经验，目前富裕程度几乎是非常高的。那我想地方的居民跟维护早教的团体也很满意，那边已经做得很好。那甚至包括像地景艺术节的区域哦，它现在已经没什么垃圾。那我们把电线杆跟以前旧的水泥块一样，把它清除。那我觉得大圆段哈，现在还在第一阶段，叫垃圾清除。对，垃圾清好又还有一些那种不要的水泥块、不要的电线杆，那还要再清除。海岸线的富裕哦，是一个阶段性的工作。那污染的防治的部分哈，我知道，其实我老实说，我们市政府环保局哦是蛮严格的，抓到就罚，而且有的还勒令停工。那当然每个事件，因为很容易引发媒体关注。事实上，目前河川跟海洋污染指标这两年已经大幅改善。环保署的评鉴哈，到目前为止，桃园的改善度是非常快的。只是说我们不能这样满足，要继续努力。这个打击这种不法排放哈，这不能手软。因为我们希望说，海岸线是我们的观光资源，我们有把它做好，环境保护有把它做好以后，变成一个观光，观光我们就变成一个资产。任何设施哈要做以前哈，我想这里就是可以浓缩成两个立场：第一，垃圾要清除；第二，污染要管制。那其他的公共工程才配合推动。这个就是我们后厝港，我说它全部呈现鹅卵石。哦，往海边拉，这个地景不错，是很漂亮。嗯，这地景不错。所以说，它这边呢、哦，我们大人真的有几个地方的出海口，真的、哦、要好好去规划形象包装哈、哦。它这个出海口哈、哦，只有我们都注重说啊，自行车的步道，啊进去里面哈、哦、就没有做规划。嗯，我们规划不是说啊一定要大兴土木啦，还是怎么样？我们保持它原有的自然风貌，把它干净环境做好，啊是一个观光的景点。哦，那、啊、所以说，你像我们竹尾有竹尾渔港。沙仑有后厝港，哦，那我们郡头的郡头那一边，哦，跟他这边有一段，他全部都是这些实力所组成的，他这边就比较没有这些漂沙的问题，嗯，哦，那我们一直连续到许厝港，到我们北港那一边的海岸，哦，北港那边的海岸有部分已经施作海堤的，那没有施作海堤的部分，我们希望说把坑子给挖上，嗯，那不一定讲个大兴土木。破坏这些自然的资源，咱来甲放一挂肉粽哦，甲放放好势，卖哦，咱海岸线的一直退缩，一直退缩，包括讲你去看咱一挂碉堡啥啊吼，拢用走海底去，哦，所以讲我希望讲，咱甲咱的海岸线吼，比如说我们的竹围、后厝港这边，还有圳头，还有我们的啊湿地的许厝港湿地，做一连线的呢，来跟他做整治。请我们市政府跟相关单位来。我们有做一个海岸的白皮书啦，哈。那针对海岸生态的缓冲区哦，包括这个漂沙问题、内陆化的问题，包括这个海岸线退缩的问题，我们还是要建立缓冲区的制度。没有办法，整个海岸线38公里都筑海堤，黑起波波脸哎，又来，而且破坏生态。每一段哈、哦、有不同的策略，那我想这个要分段处理。那海岸线的保护也不是都只有做所谓的那个绿色森林，好或绿色隧道，其实那只是一部分，让人可以亲近海岸。我想你的咨询，鳌拜的候鸟跟招潮蟹都会感谢你，因为我们大人段哦有很多景象，有沙的部分，有石头的部分，
哦，也有十座海堤的部分。那这每一个部分，我们充分的啊，跟他来做好。最主要吼，就是讲环境该做好。啊，安尼啦，就他讲的吼，第一行，垃圾要清除，好，这第一项，好，这各单位权属我们来整理哪些段落，哪些局处负责。其实二合局吼，它其实是防汛道路跟海堤的主管机关，但是目前海岸确实在全国到地方来讲，缺乏专责的管理机关。那我们分段来处理。第二点哈，就是污染防治，好，包括那工业污染，包括河川整治，好，这环保局会尽全力。那包括下水道系统，那个我们的水务局要把下水道都建起来，建起来以后才不会污染。那再来就是设施啦，哈，您讲的设施哈，有些要考虑生态，考虑缓冲带。不是说所有设施都把它盖水泥化，我想那不是我们的目的。对，要人接近海洋，接近生态，这个是最高原则。那这一章哈，我希望说我们市府哈，我们有短期、中期、长期的目标哈，包括我们这边洋洋洒洒有那么多的规划计划性。对。但是现今哈，我们就是说目前的设施啊有损坏的，我们赶快去把它做好。像这个棚子的啊，这个大门哈。很多民众跟我反映说，你看这个是竹围渔港的部分，对，这是竹围渔港有改造计划，我们的农业局有支持那个整个竹围渔会哈完成。那我们请农业局哈跟竹围渔会这边哈加强，赶快把设施改善。它有一个叫做竹围渔港的一个配置哈调整计划，那有分好几年，大概三年把竹围渔港调整好。你像现在旧渔会大楼的拆除吗？对，啊，旅客服务中心的拆除，要拆两栋。对，还有这个大门。那景观的部分哈，就是讲近竹围渔港跟贴近港湾的部分哈，都会变得很开阔。那将来那个设施，你刚刚讲的护栏啦、雨遮啦、啊、哈或意向，那个都要重做。竹围渔港三年会变身。那清洁的问题哦，也要确实去做好了哈。我认为一个观光地区哈，我们顺着人潮，我们宣导与环保，哦，垃圾分类，啊，这些设施的分类。的设备我们要去把它摆设好，教导民众如何的要垃圾分类，把它去做好。我们去竹围渔港看哦，很多东西吃一次就是乱丢。我看这样子哈，因为按照渔港法，竹围渔港是桃园区渔会管理哦。我们农业局来跟桃园区农会来深入讨论整个渔港本身的那个清洁维护的工作怎么加强。再过来是结合大人形象商圈哈。我们大眼形象商圈呢，现在有一个协会，这个协会现在吼闹得沸沸扬扬。那一个协会就闹得沸沸扬扬，怎么来推动我们大眼形象商圈？一个形象商圈不是一群热心的年轻人他们的努力就够了，一个形象商圈是要我们区公所、农会，还有我们里办公处，还有我们民意代表，还要结合所有的业者，共同来推行这个形象商圈才是有办法哈。那我们。政府有义务责任来建设什么？就是它的街道市容与它的亮点。我现在是说，我希望说我们行政商圈能来做一个亮点。我现在稍微简单的阐述一遍，就是讲，我有一个仁寿宫，这间庙改建这多间这多钱，是一个观光的景点。哦，这个仁寿宫它以前是一个药师的感天大地，哦，它有它的文化，我们可以做文化的这一方面的这个阐述哈。再过来就是讲，过去的庙埕，人家下闲啊唱客歌咧，现在庙埕你来看完全都没有。我们希望说，它的广场能规划街头艺人，或者是说在地的团体表演，来那边做驻点啊，做一个规划的性的表演哈。然后我们的大观桥，我们可以做一个古典的街景街灯哦来做以呈现。那周遭的商圈呢，我们要辅导它店面的改善。店铺的经营，内容的精进，哦，那再过来，我们就延伸一直走，走到就是我们以前的计程车停靠在那边，就是走到河岸，进入我们那边。我一直在讲，我希望说那一间呢，以前是一个托儿所哈，托儿所这一间，他现在呢，他说他是在咸水区里面，他是属于违法的哈，但是我们区里面一直说。这一间希望保留，让它做一个仓库，环保志工做仓库。我的看法不是这样想，我的看法说，既然要把它保留，我们让它活化，让它拉皮。我们要做什么？我一直在讲说，做新移民关怀据点。
我们有社区妇女协会可以来做这边做驻点的协助，还有就是说可以做原住民客家，哦，因为我们这边这河滨公园有规划很好的步道，有种很多树木，很漂亮，也有广场，也有跳舞团体都在那边表演。我们可以让我们的客家，让我们的原住民，让我们的新住民，还是说表演团体在广场那边表演。还有我们里面有一个土地公。接下来呢，我要让这个是我们的环流步道哈。那我们我一直希望说我们在那边打造一个景观吊桥。这个景观吊桥在我们水务局这边呢，我等一下会讲哈。水务局这边也有规划，因为福寿这边跟水务局一直在延伸这个部分哈。我们的景观吊桥延伸过来，我们可以到田心这边的华兴大池运动观光公园这个大池，然后结合到新兴路，整个形象乡村是包括大园里跟田心里。现在大园里的建筑都已经饱和了，往田心里在移动。所有的新建案、新大楼在田心里这边，像雨后春笋，一栋一栋一直建起来。所以说，我的希望说，我们的形象商圈不是只有局限于在环河步道而已，这是不对的。而且你在环河步道那一段，好来，再跟你讲一下，环河步道那有牵涉到私人地，那边你征收的话，跟你要去规划要花4300多万。那我希望说，在土地公那边哦，这是我们跟水务局这边哦，我们有规划一个，就是说你这个钢骨结构桥的话，我们要花3000万。但是假如说我们来建一个呢景观吊桥，我们花多少？评估是1800万。哦，这个可以让我们用走的或是自行车走过田心里那一边。哦，我希望说能向市长来争取说，我们这边来做一个亮点。哦，配合我们整个形象商圈的来做规划这样子。哦，包括我刚才所讲的那个托儿所，那我们文化局局长庄秀美庄局长哈。哦，他也以前一直跟我讲，说这个我们应该让它活化，这个公园规划到那么漂亮，哦，早晚都有人在这边运动啊、跳舞啊，哦，而且那边土地公的管理有人会，他们都义务在那边帮忙，所以说我们希望说把大园里跟田心里这边结合一个形象商圈，我们来做一个整体的规划，哦，起度呢应该有来看，好，好不好？有来你讲的。仁寿宫形象商圈、华兴池，还有那个老街西的这个环西步道，还有这个景观的吊桥或者是景观桥，加上新水区的这些公园等等哈，这综合起来，我们来做一次整体勘察。那我原来的想法是说，大园这边哈老街西段配合商圈哈，应该有个整体规划，因为航空城计划里面哦，我是觉得对旧大园市区哦。的发展定位不明确，所以这边好的这边未来也是我们传统大园的市中心，那过去的河岸景观哈也都没开发，行水区划很大了，但是没有做任何设施，所以我想哈这个应该我们来做一轮的那个整个那个查踏完毕之后，我想还是要委托哈那个整体的规划公司来规划，但能做的部分我们先做，好能做的部分有助于市民哈能够接近老街西。接近清水公园，我们尽量先做。那华兴池哈，其实以前也做过步道，看怎么样子在二阶段来改善。我是这样认为，总体规划要做，个别能做的工程一项一项把它定案下来。好，谢谢市长哈。接下来是航空城的二期遥遥无期哈，我希望说能透过市长的协调，跟中央这边呢来做协调哈。你看这个是它的蓝图哈，它的二期在这边。我不希望说它分一期跟二期，土地的购置呢一次来完成，或者是说你要怎么去限缩？你看它把这边分了二期，哦，这个都是二期。那我们不能用二期这边来框架我们人民的土地跟财产。那你二期是什么时候要开挖？一期招商60%，60%要等到什么时候？我们没有办法压日期给人民。既然没有办法压日期给人民的情况之下，这500几公顷，袂你敢讲，咱要给你征收，无你讲买，把它解变掉，好不好？透过市长，我们来协调。这个分一期、二期开发是2年半前哦，
内政部的决议，他说一期的产专区需要开发到达60%，才能到二期。那当然目前一期也还没定案，一期哈，现在我们整个听证的结果报了交通部跟内政部，那土地征收小组正在针对他区征的范围、底价地的比例哦，还有都基的调整哦，正在要审查。目前是一期在排审查而已。那二期的问题，我是这样觉得，当时的内政部是认为说开发面积过大，所以怕影响这个土地供给过多，所以他把它分作一二期。但都市计划的部分哈，仍然保持哈整个范围。那但是对二期来说哈，它第一个就是公设负担也会不一致，再来公共设施完整性也会受到影响。那第三哈，对二期的地主来说哈，形同哈一期开发了，二期限制了，它这个落差会非常大。所以坦白讲，这一二期的划分哈，让同样地主两样情啊。那但这个落差的形成哦，在当时哦就已经跟内政部说了，所以两年半前哈，内政部做这决议的时候，他只是解决了外界舆论说是否航空城开发面积过大这样的一个问题，但是他没有解决二期的地主权利受损的问题，人民的权利。所以说，我觉得我们市政府的立场哈，一期也好，二期也好，都是我们的乡亲，都是我们的那个市民，我们还是要据实反映哦，二期所受到比较不公平的待遇。所以说，我们的市政府现在所面临的，前朝它是在一个规划阶段。但是你这我们现在面临的是在审议，他这个规则一二期开发的规则是在我上任之前就确定的。所以说你现在我们所现在面临的就是说征收问题，民众有很多不知道说，哎，我们是无作为啊，你的航空城跟我们走你的点点啊，但是我们这个程序还在走，还在审议的阶段，造成人民对我们误解也很大。其实这个航空城计划哈，主导的是由交通部。我们市政府是协办机关，那整个航空城计划，中央跟地方要密切合作。那因为程序确实很冗长，对。那我是觉得以前因为陷入了很多争议，比如说炒地皮的争议、不透明的争议，以及哦对于哦地上拆迁哦是否能够合理补偿等等，好包括住宅产业哦各方面原本的文化传统，那我是觉得我的立场。把所有问题摊在阳光下，用参与式民主来解决问题。那事实上我们不是没作为，我们从去年到今年办了30场听证会，将近20000人参加，全台湾在土地开发的历史上最大规模一次的市民参与，就我们航空城。我认为这样的全区听证的结果应该被尊重，那民意也呈现出来了，不管赞成方反对方， 我认为是这样子，赞成方应该要受到最大的尊重，反对方他表达意见以及他权利的保障也不能忽略。但是我不可能说让这个我们的民主不可能说少数决定多数，少数要保护，要让他充分发言，但不是让少数决定多数，那这样的话就变逆转了。所以说我们的航空城的开发，我们这些民众啊都误会我们政府是无作为，但是这有一个重点，这个重点关系在谁？关系在市长、我们的市府团队，还有关系到我们民意代表。其实我坦白讲，包括我们里长哈，包括里长、包括区长，全部都要附带责任。为什么？人民有知的权利，我们不能去误导人民，我们要告知人民，国家重大建设不因政党轮替而去把它终止掉。但是他该有的程序是必须要去完成，必须要去走的，这是要让人民知道。但是我也不是啊，你就说啊，你们光阴者光阴开坏，你就赶快两个字。其实来我说白一点，今天航空城的目前决定性的关键不在桃园的内部，对，不在市政府区公所跟里长，我们的意见的整合度已经很高了。其实我们真正的是外部，要面对舆论，要面对中央政府不一致的意见。这个不一致的意见不是现在才有，以前旧的县政府的阶段，内政部跟交通部意见就不一致。第三，也要面对公民团体的挑战，有的人是反对的，这个都是需要面对的问题。今天如果说只要市长一句话就答应，事情有那么简单吗？今天我头拄啊讲的讲，
区长甲你办公室是讲，大家到宣传讲，咱即个问题是出伫倒来。安尼啦吼，哎，我大家知影才对啊。我想分两部分，第一个吼，我请那个我们的地震局吼，我们航空城的专区吼，要列进度表。好，我们现在做哪些工作吼？开什么会议吼？都要把它列出来，让民众看得到。第二呢，我定期的我们要发出吼航空城的整个计划的快报。让大家看到说现在做什么，嗯，因为我知道，即便不管赞成反对，赞成方他房子不敢修建，儿子结婚新房不敢装潢，那很多人也不能申请建造，所以那个损失很大。他急切的想要知道航空城的进度，所以我想哈，我们的网站要有正确的进度，我们对民众的宣传也要彻底，让我们的桃园的意见一致。是的，那这样我来看这张哈。这张是阮中正东路吼，中正东路拓宽案，他79年吼就完成土地查估，啊，这里价金的发放，包括地上物都发放完成了，现在只剩下呢5-6户左右了哈，说存放呢，他这个价金没有领。存放在我们市府301专案里面。啊，你来看哈，26年的一个道路拓宽案，放到今天为止，整条我们中正东路车辆的拥塞，而政府的无作为跟消极的作为。我相信讲在座这局长也是这承办人员，想你们都搞不清楚说，这条道路是什么情形？那个。跟委员报告，这79年省府核定征收啦，确实是现在已经通知了6户啊，好，赶快再来把这个钱领走哈。那我们10月份，上次您工作报告，我工作报告的时候您有提到哈，我们也在10月份也去会勘过了哈。那最近会开始去重新对这个界限啊、界址啊，要把它测量出来哈，然后再来进行后续的作业。这条道路吼，我希望讲，咱赶快来跟它拓宽完成。但在拓宽的时候，希望说电线、电缆、地下化一并的来把它做好。我们现在真的测界哈，如果说后续有进行拓宽的工作的话，那这地下化哈是现在我们所有的工程，只要拓宽，地下化都会跟着做。哦，好，这一题这样子，刚。这条拜托你，中正东路前口公丘拓宽哈，79年征收到现在未完成，那应该是有提存了哈，请公务局哦就积极的协商领取补偿费，那赶快进行拓宽工程，配合电缆地下化。不过这里为什么没领，一定有个原因，好，这个要积极的去协调才知道。这条拜托指定。好，民国79年到现在嘛哈，79年到现在，那个这种老问题哈，除非说真的我们没有能力。一定要把它拿，把它分析出原因到底在哪里，找出克服的途径。对，那这一段就是我们国道二号拓宽工程了哈，这一条已经谈了很久了哈。那我们最重要就是说，航空城征收这一段哈，区段征收这一段哈。那这一段我们希望说，市长还有我们交通局跟我们国公局这边呢，能尽快达成协议哈。用租地政策，最主要哈。因爱会的经费，我们这边赶快跟他协商来做租地政策，希望说我们迈进106年来动工，好不好？好，好，市长，来这条哦，爱拜托你了。这条哈有点复杂哈，这个是国公局负责的国二甲线的那个开辟案，从那个天空段桥到台15线，它就有三段：航空城段、机场段跟那个一般征收段。那目前哈。其实开会的时候我想我都有参与哦，我知道我是希望哈能动工的部分，能征收的部分要先动，那航空城部分要等航空城计划定案。假如说航空城计划定案要3年，假设区征要3年取得土地，那会延宕到国二甲线的动工。那我也觉得说这条线能够先做好的话，那对于整个航空城在开发的过程的交通拥塞问题也有帮助，所以我想请交通局跟国公局协调一下。那么国一甲的这个航空城段有无先行取得土地的方案，我想重点在这里，
这个计划已经核定了，这是我亲自去争取的。你也看讲像咱客运园区，遐啊久无交接啊，嘛是你去中央提8750000吨啊。对。哦，也连外道路也有牵涉到航空城的区段征收，那这一段我们也是以租地政策申请开发。没有，那一段是我们市府负责的工程，对，这一段是国工局，就是说 A15站到客运园区，对，这个大概2.3公里。那这一段是叫做国道2号甲线，国工局负责。他们这两个计划都有航空城路段的部分。我认为哈，处理方式要一致，就是用租地或用什么方式先行取得同意书。比如说，你同意书先给我，你将来纳入区段征收，你的40%土地也不会跑掉啊。对。所以这个部分哈，交通局跟这个国工局哈要密切协调。另外，公务局哈在开发那个台。A15到那个客运园区这条路，是是是，因为这条路已经编列预算了，对，我们在华兴桥跟老街西这一段应该会先做，那航空城段就要想办法克服土地取得的问题。我相信这个问题的责任当然不在我们市政府，但是我们要积极提出方案，对，给国工局建议。那我也希望说就算那边还没有定案，那一般征收段也可以先走。那我请高邦基局长跟国工局那个好好商量啦，国工局其实没有我们那么灵活啦，他怕租地租地租很久，什么时候完成不知道，所以他们其实很保守。那我告诉他们说，你国工局嘛是那个交通部委啊，民航局嘛交通部委，对，那航空城的蛋黄区也是你们负责，时程表你们自己知道啊，为什么你说租地租多少年不知道？那这样子他对航空城开发没信心了？不是，他们各单位哈，日期不要干了，就是要这样去。蛋白区、蛋黄区已经五件嘛，什么时候可以取得土地，他们应该知道。国工局负责征收取得土地，左手交给右手，难道不能协调吗？好了，安尼无慢市长加局长。天空断桥如果早一天开工我相信大园人不止很高兴。我想这个对航空城未来的开，它这个也是列为航空城9条连外道路之一。我刚刚讲这两条，国一甲。还有 A15到客运园区，都是航空城的9条连外道路之一。天空断桥现在不是大人在关心的，连我们学生也在关心的。学生也问说，爸爸阿公这两条路怎么会去，怎么会回家不爱去啊？我们大人不知道怎么回答。其实我在旧的政府的阶段，有一次我跟那个毛治国院长，我跟他说院长你来了，我跟你讲两件事。第一国道二号坐到大园变天空断桥，我希望能够做到台15线，能够让国二甲线开通，高速公路连接。第二，66坐到大溪，没有连到北二高，我希望能够66直接通到北二高。那这两条线连在一起的话，我们的那个两条东西向就可以左右连接。那当时的毛院长说，他真的很希望在任内定案。后来当然还没有完全解决。那我觉得我们接手以后应该积极的促成66打通到北二高，国二打通到台15，一定要早一天动工。其实这个国道二号拓宽工程它真的是，这8年来从原点绕一圈又回来原点真的是很不应该了。过去我们不知道怎么会造成民众的民怨，造成抗争，到最后还是回归原点对，好，那现在我们看这一张图为所欲为我记得上次我在质询的时候，我认为机场里面围墙围起来以后，他们在里面所施工。我质询过没多久，我们跟市长要去日本香川的时候，结果陶机就淹水了。那淹水的结果就是说，它里面的工程施工所造成的，你不多讲，咱是咱保险区溃堤那你跟他看他们现在里面大兴土木把所有的在第三跑道，那时候在兴建的时候他们就行方便之门凊彩有违章拍一卡，因为底下出入啊。照你讲，迄是袂使哩安尼啊，因爱照因的大门正常出入才对啊。但是你即摆甲看，伊咧起迄个跑道的时阵迄石泥块完全都是摆在我们后座砂轮尽头这个沿路线旁边，伊咧补。尘土飞扬，还有噪音。Okay. 现在反而你看这些泥土，那一天大安国中李培济校长，他带我过去看，我们所有的教室瓷砖白色变黄色，所有的门窗都是泥土。
那影响到不是我们的环境问题而已呢，我们师生总共1800多位，包括沿线的住民，包括国小的部分，这些所有的呼吸道都受到伤害啊。嗯，那不是这个问题而已哦，我们现在延伸，它这个就是紧邻在我们 K 边啊，你啊呢？对。那万一下大雨的时候，这一些他没有做防尘网，他没有做覆盖动作，那只要下大雨，这些又回归到我们河川里面去，造成二度的环境污染伤害，嗯，那怎么办？那我们市政府完全都没有参与权，没有监督权，没有建议权吗？不应该让他为所欲为，哦，因为他稳就安怎稳，因为他走就安怎走，这样不应该，这样影响到我们的人民呢。谢谢吴和议员的质询哈。机场不是特区，机场一样要采取环境友善的政策。那上一次淹水就是因为土石把 H 排水道把它阻塞的。那个排水道这么大，像个运河一样，还被阻塞，可见它工地管理非常差。所以我想哈，所有的土石哦要放在哪里，要不要做包覆，好覆盖，这个都应该讨论。我想我专案来跟机场公司要现场勘察一次，因为大园国中一墙之隔，那如果你土石放。好，谢谢，时间到。好，那请等一下，把这个看板拿开。好，接下来我们请苏嘉明议员提出总质询，40分，请开始。好，郑市长，跟你聊聊天的。好，没问题。稍先，那个。请议员多保重。哦，还没事啦。我想郑市长做两年多嘛，吼，两年啊，对不？两年啊吧，快两年。对，两年来，我想我也当过首长，当然我是小市长啊。谢谢你，有时候很捧场我，说我交给你了，我嘛足爽的啦，你嘛足爽的。那个旧的桃园，我跟议员说明，旧的桃园市公所，它有将近40万的辖区的人口。在全国现在不是44万了吗？对啊，44万，对啊，44万比我们全台湾10个县市都多呢。啊，对，超过全台湾10个县市，所以不是，不是小市长，是大市长。哦，没有没有，旧的桃园市也是大市长。希望你多讲一点。哦，你讲我拜去台中，绝对讲我高你，你用心。好好，你还承认啊？确实哈，升格是一个继承跟延续的关系啦哈。对，那虽然我想，虽然县政府变市政府，可是我们全国就只有这个桃园市。变大桃园市，对，這個，我想各位主管也都是以前我们的都好朋友，当主席，当了副主席，所以你的用人我蛮肯定的。我的主管你有那么多，謝謝，可是你这些主管蛮用心，兢兢业业，就有些你打拼，你有你起劲努力。谢谢。当然还有进步的空间，当然还有努力的空间，没错。因为未来你还要连任，啊，你的用心我没必要跟你讹了。我要讲实在话，因为我当过首长，当过主席，当过副主席。你对市政的了解非常的肯定，听政府人说你暗时啊，公务员提灯厝，自己搁飞，飞到1、2点，啊，甲拍跑就免了。鼓掌一下好不好？我有讲过，我免抱伊，不过我讲实在话，我们市政府不分党派，不分你我，哦，啊，我以前一挂政策我也跟你讲过，嘿，1、3、2水、3管、4捷运、福利，你都做到。包括国民党东西土地公文化馆几个大的工程，你都陆续在完成。嗯，我讲我最后你马上运气很好，哦，但你有两怕冈山的好安朱元璋踏踏红屋街，你就是也受惠到，那你也很用心在做，我给你很多的肯定支持。哦，我想我到现在没有分党派为民服务，我从户不分东派，只要肯市民为国家为社会。六都最年轻的市长，你再继续努力，有更好的机会，还要连任，也许有机会做大位，你还要够卡怕表，卡努力。谢谢。你够卡笑脸，谢谢。我靠，比我靠贴啦，比我靠用，
吼，一天行二三十米，我挡袂掉，你挡会掉，啊、哦，所以我这里有几个问题来请教一下哈、哦。那市长请坐。好。交通局长，你这里弯大，你头毛比我较侪，我个你大，可是我们的大的建设，交通局跟都发局哈、哦，每个单位占很重要的地位，可是我请问你哈。哦啊，桃园区就好了啦，桃园市你不要多。我们目前停车场大概有几位？你知无？都阿局长，请坐。路外停车场大概是有21处。桃园区？啊，桃园不没有。对了，桃园区那20几。我说全市来。对，桃园市20几个停车场，因为有的乡镇我不知道。可是桃园区目前有几个？大概6、7个吧，有吧。啊，你在你有啦，我也不给你求证，还无要紧啦。有够用无？不够。绝对不够。嗯。所以人口桃园区不断的成长，超过44万，我做市长的时阵就42万，我就43万。那在郑市长的用心之下，已经超过很快就50万，50万，咱的停车场要怎么处理呢？我这里打开一下好不好？我们很多大卖场一直开幕 ，Outlet、Costco， 还有很多桃园区。未来的大卖场陆续大卖场一条路 Costco 啦，华泰、奥莱哦，已经打败了，要开幕，人山人海，塞车一片混乱。交通局哦，跟我们的哦警察局，警察局第一个被骂，对哦，交通打对歹乱。你既然说停车场不够，那我想主角当然不能是一定是警察局。可是我想请问你，未来怎么规划？大卖场会开幕，卖场开幕赚钱是，那卖场你谈呢？警察沦为保全，他败落了，他堵塞。刚刚最近高速公路，我们郑市长也被骂得狗血淋漓。可是这个也不是他想造成的，他的建设当然一个黑暗期。可是你大卖场要赚钱，可是警察常常是最吃亏，我退警察打抱不平。你对我通估74万外，我大概6、7位的停车场，那我想这个的负担责任，我想我们交通局，你未来有什么规划？包括桃园区，好、哦，我们春日路、经国路陆续要成立的大卖场，未来的交通流量、吞吐量，我是不是请你简单的说明一下？我简单报告，卖场部分在都市里面，都市土地里面呢，超过基地面积超过0.8公顷，他就要送交坪。那送交坪的时候，我们就会严格的审查它的内部问题，要内部化，不能外部化。换句话说，卖场它必须提供足够的汽机车的停车格，我们才允许它设立。好，这是你那个是外在的外面，你要你不要懂去审查。我们不是反商，我们不是说是，这是卖场的部分。欢迎你来，这是卖场的部分。对，那至于。一般民众使用的路外平面或路外立体停车场部分，我们未来在公24，也就是我们原来清洁队员会做。另外呢，还有这个文昌公园也会做地下停车场，这是我们明年跟今年的目标，都会开始做。每一个地下2、3层停车场。这是个外围啦。哎呀，大卖场你有都可以管制不？大卖场要开幕，吼、哦，比如讲 Costco， 比如讲吼、哦、啊，我们的很多的还有那个 Outlet， 你无都可以管制。你像即摆台北市。来哦，是不是有接驳车？有哦，这摆两个礼拜，是不是一停车场爱去做足侪接驳车？包括我们最近广丰也要开设了，桃园村子也要开设。除了卖场应该提供足够的汽机的停车格之外，接驳车跟停车动线，我们有落实吗？通通啊，咱有落实吧？有，你有叫人去做接驳？有，这摆内湖遐就是有接驳车的上啊。我们现在最近新开幕这个广丰。一样有接驳车，还有对不对？地下停车场是不是？现在远东是不是为细展路？当然成本比较高，所以我提到说大卖场你赚钱，那警察你作业保全，现在没独立没警察的嘛？我们的吞吐量啊，拜足者建设，我希望交通局哦，你现在有多少人？交通局106。对，那你也许人口不足，我希望你在这个吞吐量大卖场的设立，大卖场的哦。申请看有什么办法？我再重复，我不是反商，我不是说大卖场来了不欢迎，带动地方繁荣。不过你这位要安怎规划？
郑市长，哦，那局长请坐。这样子啦，哈，哎，大型设施，你干嘛来左靠？大型设施啦，不管卖场、百货公司、outlet， 哈，哎，那所有停车场的审查，在开发许可的阶段，就应该把标准提高。第二个进出动线跟分流计划，就要提早把它做好，不是等开幕那几天。就是跟他参谋几工啊，你讲尔嘛，啊拢没进餐嘛，啊您当初审查的时阵，这个法规有没有可以管呢？这个我请交通局哦，在交通维持机前面开发许可的阶段，就把停车场设足，出入动线就要安排好，后段只是交通维持计划。坦白讲，有的是前一个阶段审查的时候标准没拉高，我认为未来这方面停车场跟动线都要拉高。对，所以你安尼讲我人较少，啊，咱交通局长你就知影伊这个先讲哦，拢讲安怎来做做哦，安怎来创创咧？你变做处理后端交通维持计划啦。无啦，你要设立的时阵，你当初你都要有什么规划？我都要讲过吼，设立阶段，设立阶段我们就有交评。那开幕以后是交维是不一样的，两个动作我们都有在做，在开发基地申请的时候就有交评，交通影响评估。交评的范围多多？交通影响评估是开发业者他必须提出交通需求预测，但根据预测结果，我们来决定他到底需要多少停车格，包括汽机车，然后有接驳车，那么周边道路是不是允许路边停车，通通在我们交评的范围内，都会详细的考虑，请您放心。好，哦，我希望我们桃园六都啊，这摆咱屯区面积只有中立的一半，第二小。你这摆路比巴德大，对比巴德大一点点而已。路这细条，啊，这摆人口不断的成长，你的社会福利做甲上好啊，莫去做落去啊。哦，大家拢搬来屯区啊，屯区很快就我在评估，很快五十万人。中路重化、经过重化、小块区重化，超过五十万人。路这细条，无当停车。到处乱堵车，那警察沦为被害者，警察高通堆，桃园分局一天被阿文被骂，哦，所以我想这样子哈，我们的停车场哈，不管路外或立体，或者是那个私人鼓励的停车场哦，势必要大量增加，所以我们这个停车策略哦，一定要增加。第二个哈，该打通的瓶颈哦，该开发的路还是要开发，因为我觉得桃园区啦，它的容受能力哦，五十万人其实是个很大的人口。面积这么小，对，所以未来的大三十四点一平方公里，交通局长请坐。这个部分哦，桃园区的转型哦，在交通策略上一定要有新的思维。这个要拜托郑市长，这个判断力的能力。我做起地方怎样都，路他不要嘛，上班下时站经国路，啊，这边过去嘞，你做污水下水道，他搞会正经袂惊哩。桃园区如果打劫，捷运过几年啦，我跟你讲啊，电力社捷运过后，郑市长。咱们太完成我啦，可以可以。那个明年发包哈，七到八年几年会完成？对，我把它说八年、十年要吧？不用，八年内会完成。好了，希望今天哦，你讲的话八年后希望完成。不，你通气，整个被交通堵塞，转了太细。你在进步的城市，交通哪乱，有什么好呢？那个，但是在施工期间，我刚刚也有说，像我们的大庙，它的商圈，它周边就是文昌公园，我们正在评估文昌公园。要发展成为一定要做文昌公园地下停车场。那个局长，文昌公园要不要做？我们明年设计，后年动工。好，这个以前我都是我规划的。是。可是我那时候施工所，我都是照你的指示来办。那我多，那我多去做很多建设，我知啊，心里有余力不足啊。没有，苏嘉明市长未完成的工作，郑文灿市长完成。啊，所以我刚才一来就讲到啊，你做你的政绩呢，就我要拢你去修呢，我是拢规划好的呢，你是贪掉呢。啊，我说我也很喜欢这样做，你也高兴嘛，对不对？没有，我都会据实说，这苏市长阶段就有这样的想法。所以詹江村那天讲话，他有一点拍谁啊？那天有吃饭跟他讲，对不对？啊，我规划，我设计，我情况那么丢。啊，你议员也有很努力，议员也支持啊，以前代表会支持、啊。詹议员也有争取南通桥改建。对。啊，不过南通桥改建的原来预算是编列在桃园区公所，有4500万。我必须要把这个事实讲出来说，当时预算不够，违建没有拆除，所以发包不了。所以我们上任后把它解决。我已经也跟他过程就是这样子了，他自己也能理解。好了，没关系，这个和谐为重。我也不跟人家哈计较太多了，我做代志大家都知道了哈。来，请坐。这个公理自在人心。哎，对对对对对，哎，警察局长哈，来，那我想我们警察哈为民服务，治安、交通相重要嘛。可是为民服务的范围太大了，好，为民服务，大家嘛爱做啊，茶坊菜
市场嘛，嘛叫恁今日嘛买两块有啊。还有我们那个物流包裹，电视嘛你补，你嘛你赶上。所以交通堵塞这个事情，有时候拜托局长。最近那个我们台北市不是去掉很多警察为民服务的范围，已经去掉很多，不是20几项了吗？是，那市长也非常重视啊。那我们现在职务协助的部分啊，对，那我们也都有精简。对，我知道，所以你们这样很多，我们替你们的同仁抱抱不平。交通局跟你来相辅相成，哦，刚才局长也讲，后半段段人拢美丽袂分中嘛，台湾警察局交通堵塞，全你们交通队嘛。所以我想未来的局长，我多给你鼓励，肯定你们的局的很多你的部署哦，你的同仁很用心。所以你们很多去掉的为民服务，我感觉为民服务太垮了，是，大行要找你啦，阿伯往家开医疗，你要怎接受？所以我想没有苛责，希望你在哈、哦、为民服务这个领域哈、哦，跟同仁多鼓励哦，因为你们的同仁，我也都跟警察的互动也非常好哦，我们有时候需要你们帮忙，你们都很乐意，我给你鼓励，给你打气，再接再厉哦啊，交通队啊，方面很无法度哦。跟一做报告啊，我们跟交通局配合得非常密切，好密切哦。那另外，我们同仁为民服务机构每个礼拜的周报啊，都有公开表扬，一年大概表扬了差不多800人次。哎呦，表扬这样多，是好。那你要表扬，我每次都有，如果有要请我参加，我马上给他道表扬啊。是，好，请坐。好，谢谢一总，谢谢。来，我们第二个，我们的土地公文化馆，曾市长。好，我、哦、啊，你无言，我来。不会。土地公文化馆，在你的努力哈、哦、用心之下，那3年来已经陆续完成了嘛哈、哦。对。那即将要进驻开馆了。你要不得去看一下吧？我们里面我去看好几次了。现在装潢好。新的，最后我要验收后哈、哦，我要再看一次。对，最近马来西亚人来参观，有那个大伯公那个协会来协会称赞亚庄来三十几个，伊讲你不要多来，文化局长嘛袂当来，可是你们有他们后来哈、哦，文化局长有带队到槟城去交流，那他们槟城也打算用这个土地公文化信仰来跟我们桃园交流。哇，被公啊，你现在进去里面跟我看，各位局处首长有空去土地公文化参观这里，全国唯一，对，不是你超广。里面有历史文化背景文化，还有包括国外印尼、马来西亚、大陆、新加坡都有展示，还有给小朋友玩的绘本，小朋友的玩戏球壶，哦，这个也是，这个也是千年的文化，也是华人文化的特点。那在台湾发展的特别好，那我们用这个点来做一个文化传承跟国际交流，我觉得是好事。对，我再重复一次，把背讲啊，吼，加。客家事务局大伯讲，客家事务局啊，哦，八公啊，吼、哦，我讲是不是以后可以结合一下？这个八公的那个信仰跟闽南区的土地公信仰是一样的啦，是其他讲的是同一件事情，是我们台湾人对土地的感情跟尊重。是的，八公一座，其实我们客家事务局在去年开始已经针对八公。有举办在八公二月二八公生，对啊，一样啊，催你啊，有举办那个。那我们是不是请郑市长可以整合一下？那个土地公文化节在桃园，客家的那个伯公的祀福的活动哈、哦、是可以结合的。那我们土地公文化馆只有一个。那刚苏议员讲的我很赞成，我们不是追求第一，我们要追求唯一。对，好，别人没有，我们有。那这个馆即将要落成，要进驻，那开馆展也正在设计。那我想哈、哦，包括未来的文基会进去营运，那我们一定会把这个馆把它做好。那这个部分文化局很有信心，年底前会进驻完成。你编的文化局长，你编那些预算够用吗？市长，我们这次哈、哦，希望你邀请哦，他们最近马来西亚做一个宗教土地公伯公的博览会。他也来邀请我们，那我们以后他有印尼、新加坡、马来西亚、大陆、亚洲国家，还有菲律宾有拜被广告呢，有多华侨。这个开我们邀请他一起来参加，可以吗？开馆展览似乎可以邀国际贵宾，好，我请文化局来规划。那基本上是气板娘没有，我们有开馆展示，应该是明年会开馆展，进驻跟开馆。就明年二月农历二月二号会做盛大的一个开馆的庆祝。对，我是希望你把预算哦。
不够，看市长怎么挪。预算的阿联，你们邀请世界各国、亚洲的人，说对不搞，因为你们现在给一个那个桃园文化基金会，以前都是文化局长兼的，这市长找一个，好像一个董事执行长是哪里找来的？那个罗碧霞执行长，他做得很好。我做了很早，听说东卫也募了很多款啊。没有，那个文基会不需要募款。基金会不用募款吗？对对对，基金会募款是没有，执行长不用募款，募款是我的责任。啊，对啊，啊你若无出名嘛募无啦。所以这个土地公文化馆以后拜托市长，因为你事务太繁忙。这个这样子，一个分两阶段，一个是进驻的活动，一个是开馆展的活动哦。这两个活动我们都要好好规划。那明年开馆展现在还在筹备啦，如果办得盛大，也有国际交流，我请文化局哦好好支持文基会，把这工作完成。因为我要请你一起去跟那个梁医师借哦，也要六七八尊，可是他现在借展他好像不肯。我听文化局长讲，他好像不爱借啊，叫人家买，咱干我多买。没有哪一个文化馆有能力所有的典藏都要买的，对，不一定要买啊。可是我拜托你，借展也是个方式啦。议会开完，可能你无去啦，我跟文化局长去，买草完那我倒。好，我出面。哎，上次你也出面，可是你这边你们办公室说排没关系，我出面来处理。对，出面跟他沟通，因为明年二月二号土地公生哈，我想开馆展哈也要丰富啦。那如果他私人收藏有那么大的量哈，你说有六七百尊的土地公庙、土地公的那个神像，我觉得这个部分应该也可以让我们开馆展更丰富一点。带来，我想唯一就是你讲的唯一。我休息安内哈，明年二月二号的土地公的这个生日的开馆展哈，我们尽量来支持，好预算啊、借展等等哈，国际交流。各方面来充实。无啦，伊去即摆哦，恁这几个人啊，你要管迄土地公文化馆，文化局长，七个啦，大家事务局请坐。拢七个。你无迄个钱嘛，你都无咧。他们是要市长说他不能募款，如果除非市长基金会本来就可以募款，拜托市长，你用心者。我讲咱的指南宫，我还是重复一下，唯一嘛，台湾都无人迄土地公，除了台南的文化馆，你看看，我们这是唯一的，没有错。对，里面的装置设备，以前我规划，你们去看一下。好，这样子啦，我请，我知道你担心说哈，委托营运的预算不够，人力不够。那这部分我请文化局哦，因为预算已经编了，如果真的不够，我们想办法增加，好不好？好啦，这个要拜托你。你说七个人1000多万的预算，看起来营运的那个能力。你别给我请世界的人来参观，也许你这次跟槟城、马来西亚可能来一个20个、30个、50个都100个。上次我们土地公文化节，大陆来多少了？来150个人啦，绕境逮了来150人，串合台湾的跟谁有互动？咱这個土地公文化馆记起来，我一直强调，不是我桃园区的土地公，我们一眼同仁，谁有兴趣谁肯办，没有庙宇来参与。桃园有什么特色文化？屯窟，某半行。好在我想到一个，托底被讲啊，在地资产文化传承，那众神尊，我们都希望，对不对？共同为台湾为台湾祈福嘛，啊，拜公啊，拜上节，初一、十五、初二、十六，拜神、拜上节，在地阴阳两界都通。对，那唐慧珍局长吼，这个你有迄个关帝工作，甲你托忙，唔是托忙，又甲你讲过嘛吼。那我一直强调，哦，那明仔载嘛要去，吼，甲咱的启工清洗者，哦，我们一定要进场，吼，拜托市长，莫讲要做博物馆，拜进场。因为未来帮助这个在地土地公文化馆，我们家也兴盛，咱去祈福拜拜。楼上市长有空去看一下。我们希望一定要把北港，因为当初北港海湾一定会一个安身立命的所在。无你阿拜起工，马上贴好啊！哦，市长，我也跟你讲，你讲有一些问题，我们克服以后，市长希望专案研究啦，好不好？好，因为那个开馆跟这个底下的土地公庙，哈，土地公庙要不要当作是个庙宇？要不要安座开光等等，以及由谁来管理哦？这确实是一个问题。对，那因为我们把整个主场馆是由文基会来管理，那个也很难拆，也很难拆成庙跟馆分成两个单位，所以这个确实是要文化局、民政局好好研究一下。这个大工程，好好市长，你因为你那么用心，你那么忙啦，麦公你用心也用心也忙，可是你这里特别注重。这个问题有两种看法，但是我想我来整合一下。因为有人认为馆庙要合一，有人认为馆庙要分离。
所以这是两种看法。哎，我在这里拜托市长，一定要开光点啊！好人摆你无开光点，那边哪摆啦？一定不是开光点眼跟这个安座哈，这是一件事情。对啊，就是馆跟庙要合一经营，还是要分离哈？这个是最大的问题。对啦，啊，我是希望讲一定要开光点啊，因为你这边拢聚集的，别讲话拢聚集在咱的那个朝阳宫嘛，你无礼拜，你无来拜，别忘。因为那个民政局长哈，他处理很多土地公庙的事务，我们请他来协助。哦，我在这里来拜托。还有我们那个租金的问题哦，一挂八公阿庙租金的问题，那是不是可以降？民政局长可以。哎，你这个要这个原则我讲一下，请欧局长跟张局长补充，就是说现在只要是土地公庙涉及私有财产哈，租金我们都尽量把它最小范围哈。就是简单的讲，我们市府支持哦，让他使用，只要完成合法化，刚刚共五高了后啦，好，不是说要收多少租金，我们尽量用最低的租金来租给他们。其实有的都才一两千块，其实还可以忍受啦。那我请民政局，有啦，还有也不要多忍受，财政局跟民政局要配合啦，市长这个才是那个以最低租金，而且只要说那个神座那个小范围哈，来承租就好。那现在民政局有受理。申请或者是诉愿的哈，都是由民政局当窗口，他来跟财政局协调。我们财政局现在也是，只要完成一个租用手续就可以了。好，好，这个拜托市长哈，拜托财政局还有民政局，不会让土地公庙流离失所啦。对了，对了，你的租金呢嘛，做公就八公也给你保庇了。对，一定让他哈安心的保护大家。好，好，那个啊，再来哈，第三个主题哈，郑市长。那你八零四医院，郑市长哈，八零四医院，对，感谢你，哦，听说公务你接到了，对，这块土地好不容易，我已经讲八年啊，一上任就跟以前的政府讲过，苏嘉明市长的愿望，郑文灿来完成，对，啊，现在已经完成了，公务你来了吧？是第一步了，完成第一步，对，啊，那个你啊，你拜拜做啥？青创园地还是青创？这样子哈，我跟借着机会跟议员来说明哈，这是我们桃园区哦取得最大的一块基地。一万五千多坪，桃园高中对面，一万五千多坪，大概五点多公顷。那目前是海巡署的库房。那我透过了几位立委跟海巡署协调，那么海巡署原则上同意拨用给桃园市政府规划，但他有个条件，他说要协商，就是简单讲，他有库房，他希望移到芦竹的海湖，需要代拆代建。那我也跟议员商量过，三公顷。从五公顷多，代拆代建可能要几千万，但是几千万换得几十亿，要贵啊，要给到几十亿以上。对，就是讲刚刚讲吼，我们也是会付出一点代价啦。但是我们在桃园高中在体育馆旁边取得五公顷的土地，我想是很值得的。那目前我们取得的那个基本的哦，基本的方向是说盖这个青创宅跟青创村。好，或者文创街，那可能免遐大地。对啦，我的构想当初是希望我们吼，对，到三圣宫那几大摊贩，甲集中管理，遐几个，你取缔也没有办法取缔，拢外地人来，拢占用。你看，到虎头山上去爬山，几个拢摊贩，把它集中管理。还有你把台湾吼统一做那个一个我们的文创中心的什么？上次我也跟你提过，你要跟到去哪里？你当然你要做那个。这个规划案还有一点空间跟弹性。现在只是拨用的理由啦齁，将来进入具体开发齁，文创街可以考虑进来。那至于三圣宫齁旁边的摊贩区哦，我们在那个我们的那个风管处哦，管理局有针对那个三圣宫齁，他站在那个路边的摊贩，他希望把它集中有个区段的规划，那会把它吸收进来，避免影响交通。对，那边也会处理。那山下这部分哦比较适合做文创，对，文创市集，文创市集可以啊，还是说你要清创一点点文创，一点点美食，没有关系的。哎、欸，我教我呢，安怎用？那个这一块哈、哦，确实还有发展的空间。空间很大，庄烈池是不是要整理一下？哦，庄烈池协管文化局。那既了，咱先做这结论啊。苏嘉明议员的质询说，他争取了八年，那海巡署的桃园基地，那已经确定拨用给桃园市政府规划。对对，已经公文来了嘛。那公文已经确定方向，但仍然要完成代拆代建的协商。那完成后，我们市政府会把它规划好多个方向。好，至于说青创宅、青创村，好，我们的青创中心，加上文创的市集等等，哈，这几个方向，我会请我们的这个包括都发局跟经发局，哈，
好好来规划，好不好？对，所以哈、哦，你要给它串联来，国民运动中心那边串联不得了，不是串联起来不得了啊！桃园北区最优秀的，还有我们小怪区也要重划的哦。国民运动中心，还有我们三民公园，还有虎头山公园，还有三圣宫，还有那个边啊遐所有的哦，拢甲串联起来。这些建设两个小时讲不完了、啊。对对对，好，这个我们。试一下，再跟你研究一下。我讲，遐个串联起来哦，指日可待了。好，谢谢。这个海巡署的桃园基地哦，转型成为一个新的哦，有青创宅、青创村、文创市集这个构想，让我们好好研究好，好好再推出。好，还有你今天报纸有登出来，电流厂哦，啊，先建后拆。我你做市长，我做代表的主席该签的啦，13年啦。哦，先建后拆，我想很难啦。我当代表主席，他说要签。你有签名吗？我有签名啊，跟陈忠义、陈忠仁签的啊。陈忠仁对啊。欸、啊，那还有经济部长林益福、啊。哎、欸，对啊。啊，现在啊，你我看了报纸讲，先建后是吧？先建后签，去哪里找地啊？我看遥遥无期吧。市长，你今天报纸有看吗？其实中油成立密地小组，那他有选了几个地方，那因为那几个地方哦，怕地方居民抗争，土地要取得是不困难。地方要接受很困难，所以他密地小组一直没有办法定案。那我告诉他说，我们市政府是一个监督者，所以我不参加担任委员。希望他们哦，13年前承诺的迁厂已经跳票逾期3年了，对，这是个事实。事实啊。那我老实说，这个炼油厂有没有可能永久在桃园的市区当中？不可能，不可能。一个市区哦，有一个炼油厂，一几年探我这里在哦，郑市长，炼油厂。就这样。一年哦，我大概了个6000-7000亿啊，没营业额啦，对啦，营业有赚的可能有6000亿的。那我们现在中油炼油厂跟他同个国营了嘛，都要有网络嘛。你回归那回归郑市长，这你知嘛？有什么回归不？我认为你做不好，你要签我市长给我讲一下。好，一被签，我管不管的干单。可是有没有积极？可是大家都反对，前面海边要起，我唔是讲海边一点好，你没有地点，你只有这样笑话，无可能你才如何讲，无可能就起来来对嘛。那你对我们的回馈，当地应付啊，我当市长知道了，应付一半而已啦。你市长你要强硬，你不是要给他扣地价税、什么税、空屋税，你也在做嘛？你不能给中油这样啊！那个，容易回馈，他对高雄怎么回馈？对我们台湾市怎么回馈？市长，我跟那个苏议员说哈，我有成立专案小组，我列了几个方向，未迁厂前公安环保一样做好，我们 PM2.5 要做 APP， 让市民可以查询。我们会做这个浓度的调查，然后我们要求的回馈要制度化。他现在回馈是自己给社区，我们要求编入预算。丢了，为什么可以这样？我以前反应没有用啊。没有，他已经答应了。他已经答应了。新的曾经的董事长来拜访我，我要求哦，中油回馈金要法制化、制度化，而且要提高额度。他们这三项都同意了，他们将来就是编列给我们，我们再来由区公所来执行。对啊，因为一个社区。好，你一条基金钱拢袂使叮当。不过既有的，不过既有的社区有的额度哦，我们不会变动。当然，那个是给社区他们附近的新增加的部分。敦亲睦邻，我同意。对。可是你对市政府，你去高雄，你比照高雄，我嘛甲讲过，为什么差那么多？这一点我特别提出来，我说税级设在台北跟设在高雄，对桃园都没帮助。听说他大楼那个办公总部要迁到高雄，有没有这事？没有，他是税级设在高雄，办公在台北。那我告诉中油说。不论你的办公在哪里，税籍在哪里，对桃园都一样，因为都没在桃园。对啊，对啊。但是我希望能够合理的反映我们的贡献度，我们的 GDP 也好，排碳量也好，应该要作为我们统筹分配税计算的标准来源。我知道不好找，可是所以我希望同等对待，一样是院辖市，以前县政府没办法，不一话啦，讲也没听，现在改院辖市不一样啊。那个地价税提高，我会合理。我会考虑这方向，您放心。好好，就要你继续的努力了，好不好？对。那我们的建设480公顷呢？20-30年前爆炸，我公司差差不多10多公里，玻璃撞破，小爆炸而已啊，我差它10几公里耶。对。所以终于是一个不定时炸弹，我希望它13年，我跟你签呗，我们去追，它也不理我们。你现在大为而为的市长，你们在执政哦啊，希望你用点心。我想蔡总统哦也很尊重你，你这个终于无论如何第二签。最后还是要签，你也刚才、他们确实哈、这个迁厂的问题哦，中油是有认真在考虑，他现在真的认真在考虑，因为
他说第一个不可能永久在这边，第二这块地的利用影响都市发展，那个很难，很不容易，可是有责任。你有那个新的炼油厂只要250公顷，对了，不管几公顷，拜托你再用一点心的哈。还有我们那个桃园建立，是不是我以前政见的时候一上来也是拜托说桃园建立，现在我们的邱部长，以前我们的副市长，我刚才跟杜亚局长讲过，桃园建立我都搬无。是桃园建立都两行代志嘛？嘿啊，迄个嘛是在期待啊。法务部伊家个编辑一定爱刷了啊，得咱退车啦，分年编也没有关系。你有去杀过无？这以前有旧案，后来有停一阵子，他没东西啊。那我们会来。邱泰山部长，对啊，也是你的副市长啊。他是赞成桃园监狱迁建，那迁建的地点是最大的问题。那他会找预算，那块地是我们的。你地价也卖几十亿，那地多少地？伊个土地不是劳务的，那土地是土地政府的。你地上诶？市政府的。对啊，市政府的啊。所以而且它是住宅区。不是啊，那个在市区不适当，你地价单哦。不，我想是这样，这是老问题啦齁。对，这个老问题啦。因为所幸邱泰山部长也做过桃园的副市长，他对这问题很了解。那我也会把我们地方的意见积极跟他反映。对，希望桃园监狱迁建。对了，积极跟他反映。好，好，请坐。还有再来齁，那个徐医术没有了，他要借用时间，没有关系齁。徐医术，还有那个我们的齁，郑市长。对。教官退出校园。我是家长会长协会理事长，很多家长就有反映，现在囡啊，后来老师讲了，别让家学校的安全，教官退出校园，你的看法怎样？目前，郑市长讲，您的教育局长怎么做？目前教育部对教官退出校园它是有个政策方向。那目前我们桃园市政府跟各学校的教官，还有教育部的校外生活辅导委员会的运作。联系很密切，那特别在反毒、扫荡这个黑帮进入校园，还有解决这个潜在的青少年犯罪的问题等等那我觉得这个部分教官对我们是有协助的这一点不能抹煞。不论制度上我们要不要这个制度，如果不要这个制度，那我们有你赞成还反对啦？我请问一下，以你市长的，你感觉中央安尼做这个政策敢对？因为这个问题讨论了很久，见仁见智。那我也知道很多的家长团体担心说学校的治安问题，所以他希望保留教官。那也有很多的家长希望说，如果教官没有了，要有替代方案。我想这两种意见都有，我们要多听听大家不同的意见。对了，所以我是在这里家长会长，因为我是桃园市家长会长的理事长，市长你也知道，很多家长一直搞我，说哪有这种中央政策，因为都无在那管了，还叫他退出校园。啊，教官以前做好好的，无代无志，要这个政策，这安尼我感觉很不合理。我是要，因为那个是教育部的权限，郑市长可是你是六都的首长之一，他们绝对会尊重地方首长。你要提出你的看法，还是请教育局多去跟家长互动。教育局，你跟家长还是听听家长的声音。那我接到陈情，我现在也不敢说对不对，可是我是。反对说各种声音我们都把它汇整好。这个其实我们台湾在进步的过程不想任何一种声音都不应该被压抑。对，希望我们生产。还有另外一种，高中学生上课延后，高中上班，我冇接到反应，这好利不好利？延后9点送上班。好，那教育局长，基本上我们对高中上学时间迟到时间并没有这个统一的规范，是由各校来决定。那对国中小呢，只有算7:45以后才算迟到，那这并不表示说7:45以前不能到校，这个要好好没有关系，这个我是反映人家反映，我要跟你们这个我们实在可以研究了哈。是，可是我是觉得不能这样做了哈。那当然你现在说是弹性没有关系吗？是，好，请坐。还有我们社会住宅，但郑市长阿弟4年要新建20000户的社会住宅，这边有管理啊？那个。社宅新建是一个很大的门槛，管理是一个很大的挑战，所以我们的管理标会附在新建标里面。那这个做法也有助于后续的保固跟这个住户的这个相关的管理措施。你这边不是规划好吗？那基本上第一阶段有大概10个基地4000户啦，目前也是六都里面比较快的。那这4000户已经规划好了。
对，陆续十二月开始陆续动工。未来的管理才是重点哦、喔。未来管理哈、喔，你不要抓，我们会用心来处理。你也无要卖啊，未使卖嘛。只租不售。对啊，爱在抓啦，这管理很重要，两万户是不少哎、欸。这个哈、喔，比如说将来，比方说啦，转租，那当然要禁止。好，将来有这个，它就跟一般的社区大楼一样，所以我想哈、喔，住宅处的挑战，新建是一个挑战，以后管理也是个挑战，要累积经验。管理我们是由都发局管还是由哪一个管？没有，它有个招标案哈，它是营建标加管理标。哦，啊是，谁发包？都发局。都发局的住宅处，我请卢局长说明一下。记得先嘞，能看了哈。营建的过程中，我们会拉长它的保固期的。面还原来的营建单位爱护这个哈，过去拢一档，咱今嘛又要三档了哈。啊，另外就是我们会考虑刚才您建议的这个。好了，你不要，因为我没有时间的，利用阿拜安诺管理，好好的去管理，因为。社会住宅这么重要一个政策，希望你能好好的规划，好，那我们再书面答复好不好？好，谢谢。还有我们的东门市场的改建，先上一个单位，哎，这边在龙江区啊，你说要做，以前问过你们的局长，现在局长换你了。哎，不好意思，我们现在东门市场，东门市场，东门市场现在已经设计完成了，我们现在要审查它的那个设计的结果。那审查还要多久啊？因为我们的那个设定时间是10月31号以前，那目前在我们的这个控管进度里面。什么控管进度？就是工程的控管进度。那你要你怎么建？我上次你用新的，你可能比较不了解，因为瓦砾啊，对不对？你那东门市场未来的规划，你现在也把永和市场的摊商都同意继续，他们的优先权要保存在吗？有。那你怎么做？用抽签还是大家都有？因为现在我们的那个总摊位数是480摊位嘛，然后永和市场那边过来是360摊，所以全部都可以容纳进去。对，所以我想东门市场哦。是一块这么好的一个地，那你又市场还有没有在那边？不起流氓，还是卖场，还是那个原来摊商啊？那你们没有管理，又沦为第二个东门市场，以前的东门市场？不会不会，我因为这个东西，未来我们一定会做很好的一个规划，在永和市场部分，因为它跟捷运站是共构的，所以未来它跟捷运站共构，那有没有那个卖场？这个部分可能这个。交通局他们还在做规划当中。对啦，不能再多，你们听你挖那个地方桃园的都留未来的规划哦，希望你能提出一份更完整、更完备。好，谢谢，时间到哈。好，那么我们现在中场休息10分钟，休息。
比较赶。好，大家请就坐，我们继续开会。好，那么接下来啊，我们请登记第三号邱淑芬议员以及第四号的林丽玲议员，两位议员共用80分钟，请开始，谢谢。好，谢谢大会主席哈，就教育市长、各位官员哈，还有我们的媒体先进哈，那我想大家早安，大家好。先就教育市长哈，市长，我住在桃园区哈，中德里哈，那我中德里里面有一个永福西街，对，跟八德邻近。等于是交界处，在这个永福西街112巷里面，总共有198户，但是这个门牌入口处，我们可以看到，之前写的桃园市永福西街112巷，八德乡永福西街112巷，198户里面只有一栋，哦，1到13楼10号的，那其他的185户是桃园区。13户是八德区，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在龟山同样的情形，我们看到的是桃园龟山一步摇，同门进出分两区，一边是桃园区，一边是龟山区。对，我们的万寿路3段99巷20弄的16号是桃园区。16之1是龟山区，对。那跳过来，我们的18号是桃园区，18之1是我们的这个龟山区。我想这样一个门牌的一个混乱情形，在过去，我们可能因为各行政区的一个不同，那还有社会福利的不同，对，我们就这样哦，姑且就是想那个认定它这样的一个情形。但是本席知道这个关系到我们的这个行政区划法的一个问题，在地方制度法里面第7条之3规定，改制之直辖市其区的行政区域应依相关规定啊，这个法律规定整并之，而这个相关的法律就是行政区划法，直辖市要依据它的这个生活圈、人口或面积等因素的这个需要，重新进行直辖行政区域的这个调整，然后必须遵循它。问题是这个行政区划法，历经了多任的这个总统，到现在还没有完成立法。即便2012年我们这个内政部有将草案送到立法院，后来因为这个届期的关系就不再续审。可是2016我们蔡英文总统上任之后，我想目前的行政区划法还在内政部的一个引领当中。我想桃园的这个升格，不只是桃园区、龟山区或是八德区，很多的乡镇都有类似的一个情况发生。我想这个我写了一首打油诗：桃园龟山门对门，门口无形分际线，治安恰公真不便，升格停顿未向前。我想现在已经变成一个大桃园市了，桃园龟山他们应该可以去选择他们要在哪一个地方。这我们大家都知道，很多人到这个地方来找不到。之前有一则新闻，就是有一起车祸在我们的新竹县跟新竹市发生车祸，结果这个他们打了110报案之后，先到场的新竹县的警察局说这个应该是新竹市的一个辖区，然后就叫拖吊车挡到这个车道，等到新竹市警察来处理，导致一名行经该路段的一个女孩子驾驶，然后追撞之后，后来肝脏这个破裂命危，双方互相指责。那我想这个我们县界市界都分不清的，这是我们的区界，那我想同属一个行政大桃园市，我们希望我们的这个郑市长，您到中央去的时候，针对于我们这样的一个混乱的一个情形，我想您到下乡的时候，也有我们桃园好几个，包括龙凤里的这个里长也在反映这样的一个情形，有没有解？我来说明一下好了，
地方制度法说哈，行政区划要立法，行政院做了行政区划法，但是后来又撤回。那我们请内政部解释，他说哈，要行政区划法通过才能调整区界，那他没有给我们一个所谓的过渡阶段可以调整的权利。那我们会催促哦，内政部尽快完成立法。那第二个比较简单，就是说里跟里邻界限跟门牌编定的调整哦，这边是有弹性的，里可以来调整里界，邻可以调整邻界，那门牌也可以调整。比如说门牌哈，假设它刚好是在两个区，那我们可以选择其中一区哦当主要门牌，这个可以。这个就可以，现在我们就可以做。我想现在那个里长都在做问卷哦，我想他们也很辛苦。不过地方上要达成一致哦，不要变成两派吵翻天。对，有一个共识在嘛，对，就可以的、啊。里界跟这个里界的调整，我想可以，我们可以来做。那邻的部分增加减少也可以做。然后同一栋大楼编在不同的那个区，好、哦，我们可以选择一个区来编定。好，谢谢哈。我希望我们的民政局哈能够帮我们反映哈。好，这些简化的原则，我请民政局哦尽量的从简从宽哈，能够符合实际的需要来调整。好，谢谢。我想我们另外再请教一下哈，就是我们在桃园市未升格以前哈，那时候的县长有推动就是三年十口这个皮塘活化的一个计划。那我想要恢复桃园千塘之乡的一个美名哈，那。我看第一口就是由我们桃园县政府独立负责完成的，我们的这个国际路哈一至四号皮塘，那个面积是11.29公顷，那路域实施施作的这个面积是1.46公顷哈，新建的总经费是2500万，那主要的设施包括环湖步道、生态水池、景观凉亭、木栈道。跟六口原生的这个富余池哦，完工剪彩的时候，我们副议长都有去参加哈、哦。那我现在要就教于我们的这个市长，就是说，我们这么多口的这个鱼池里面，我们每年要付给桃园水利会多少租金？市长您知道吗？好，我先说明一下哈、哦，我们的政策哦。那么桃园是千塘之乡，现在有2800多口池塘。那我是打算哈、哦，来规划新建30个生态皮塘公园，目标要到达30个。事实上，我们的速度哦，规划得非常快，我们一口一口来完成，就只要取得同意书，我们就尽量往前做。您讲的1至4号是白鹭鸶皮塘生态公园了哈，那个没有，我现在跟市长反映的就是说，1至4号皮塘的话，我们这个哦负责是一次付清5年。120万，那我们永安路西埔里那边1468巷，我们一年一约租金是800万，哦，那我们105年有缴纳52万的这个1310块，那我们国强七街这个夜路皮塘，我们总工程经费是1858万，那我们跟水利会承租一次缴清800万，中立的市校一样。我们5年期180万，这些我为什么会提出这样的一个数据出来？就是说，我们13区里面，目前总共有38座的这个皮塘公园，在这么多的一个皮塘公园里面，为什么有的要付租金，有的不要付租金？那租金的这个算法，我想都是为民服务，都是希望能够活化这个皮塘，都是希望能够绿美化。整个工程经费由我们桃园市政府来出钱，后面的维护管理也是由我们桃园市政府来负责。那这样的一个租金有高有低，是不是可以跟水利会那边来洽谈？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机制，能够让这个这么多未来还要陆陆续续这个来开发的这个皮塘？您讲好，我简要说哈、哦，原本38口做绿美化。那我们预定发展30个皮塘生态公园，那目前有4口是有付使用费。那水利会的规定，他是认为只要还有蓄水灌溉功能，你做水利设施，你做好以后，他有负责维护的责任，他用公告地价哈乘以6%啦，他是这样来的。你可以一次付，可以每年付。那这4口哈，刚刚你已经说过了，就包括桃园的1至4、2至6、2至14，以及有4校大皮。总共4口，
那这四口哈、哦、有无可能专案协商免租金？在我的想法，水利会是公法人，那这些资产是全民资产，理论上哈、哦、这些副使用补偿金哦，这样的做法，我是觉得有点争议性。那我请公务局跟水务局哦，针对38口，哦34口没付钱，4口要付钱，我们来协商看看。我想我们最近开那个启用的哈、哦，这个夜路生态皮塘。每天都有很多人，白天晚上都有很多人。当初，哎，这个在命名的时候，大家都想说，这个要弄成夜路暗公教嘛，哈，那边有夜路暗公教的，变成夜路了。所以他说，到夜路赏夜路上夜路，因为那边是临近龙安国小，所以他有一个通学步道。不过如果每天去赏夜路是无法上夜路的。我知道，但是我想这是给民众一个非常。便利的一个通勤步道，也是解决安全的一个问题。它其实是一个学校的安全步道啦。我想，我们夜路皮塘生态公园是鼓励学生说，以后大家都考很好的学校，所以叫夜路皮塘生态公园呢、啊。是这样没错啊。那就这样的一个情形，我也要再顺便提一下哈。我们那个旁边有一个比邻的2-5，就是龙翔里那边。对。我们的这个桃园区中山路1216巷、1308巷附近，大家都知道。大楼林立，那现在2-5的皮塘本来已经动工了，可是已经停工了1个多月。我想到水利会到现在为止一直反反复复，对于整个这个工程的一个进行还没有完整。这样子啦，今天下午秘书长2-5号下午才要这个讨论，已经停工1个多月。那个邱议员，其实你很了解来龙去脉，因为2-5号皮塘要绿美化，我们拜访过水利会，从同意变不同意，后来又协商，哦，他又愿意回重新协调，让我们有时间来协调，毕竟要取得他的同意书。好，谢谢啦。哦、我想希望下午2-5要克服、哦、的一个开会，能够让我们有一个居民一个满意的一个答案呐、啊，让地方能够。这里面有比较水利会有很多考虑，那当然就我的立场，那么只要能够设置完成为最高目标，那么不管是。因为这案子哈，其实我有去协商过，所以我了解，哦，他们在考虑什么。那我认为哈，2-5号皮塘还是要开发成皮塘生态公园。哦，希望市政府能够努力哈。对。那另外，我想这个 U-Bike 是现在最夯的一个这个民众的一个通勤通学哦，还有一个就是点到点之间的一个交通工具哈。那我们继双北高雄之后，我们桃园市政府在。今年的2月4号完成了中壢區的这个10处的公共自行车的一个租任系统，那也陆陆续续在桃园、芦竹、平镇、八德等这些行政区域来设立很多很多的点哦，预计要设立130个租任站，2800辆自行车来供民众使用哦。那我想刚开始设立的时候，我们这个桃园区6月份。有这个图书馆、民族公园，然后延平公园、福丰公园、后站，到7月又陆陆续续的一个建制哈。那我想建制的一个使用率哈，就我们交通局所提供的这个资料里面哈，很奇怪，我们6月份哈总共设5个站，平均日使用率是4.51次，7月份设了10个站，平均是7.75次。8月份启用11个站，平均日使用率是9.68。9月份启用16站，反而平均使用率只有5.05。好、哦，这个次，我想请教一下 ，U-Bike 成立到现在，像我这样，我昨天到我们这个民族公园年代那边去喝咖啡，整排。应该20多步有，整排排一排，这个点跟点之间的一个设立，是不是有审慎评估？它这个每一站的使用率情况完全不一样，而且落差相当相当的大。那我想我们看到8月份的一个使用率里面，其实我们的九月份的使用率。相对的一个低，只有5.05次。那我们的7月还有7.75，8月份有9.68，
请教一下，为什么在九月份这个 U-Bike 的这个循环使用会如此的低，甚至是七八月的大概一半左右？七八月交通局，七八月放暑假当然比较高哈。我请高局长来说，因为这个统计数字啊，样本数还不够多。我们的建议是呢，让这个时间稍微拉长一点，我们再来观察。因为呢，通常站跟站点设多的时候啊，因为使用方便，它的使用率啊，它的周转率它是会增加的。换句话说，站越密，它的每一个站平均的每天的周转率它会提高。好，以上是这样的。那我想，八月那个时候有那个 U-Bike 那个宕机的一个问题，是那修彰化，结果变成这附近只要有设 U-Bike， 整个系统通通都损坏。九月份里面，我们的系统损坏几天？这个数字我是在手上没有。我听说别人是一天两天，我们桃园是八天，有这样的一个情形吗？没有，不太可能。不太可能。那我想我们的这个消费者没有这个事啦。其实只要有的话就会申诉啦。数据会显示说话嘛？说话不会显示真相，数字才会显示真相。对啊，我说桃园的这个数据是相对的低啊，八月九月是相对的低。刚刚那我想，刚刚那个我们也不要去争辩啦。针对于它的这个当机系统。我们站在消费者的立场 ，U-Bike 公司他有说，这个九月一号、九月二号，他可能就是前一个小时使用免费，那两天免费。可是对民众来讲，这样的一个补偿，对他们要来通学，或是他们要去考试，或是他们要去洽工，所造成的损失不成等对比，不成正比。那个。U-Bike 哈，它是提供给你交通工具的选择。那您刚刚讲又说使用率低，又说他们找不到车，这样就有点矛盾啊。在我刚才那个数据，我想我也不要跟你争辩太多哈。我这边有整个一个表啦，不用担心。那我希望就是说，你如果真的哪个点跟点之间的这个问题哈，那我想我之前也希望说在开南大学。我们桃园有很多的民众到那边，哦，开南大学要设立点，那我们上海路的这个国道桥下也希望设一个点，但是我们这个桥下他又要求一定要租金，哦，我希望市政府能够来协调。现在好，来，我跟议员说明，很多点议员建立，但议员建立不保证说将来可以营运，因为他完成了建立而已，所以我请交通局，任何议员的建立，土地要取得使用权，第二个运量也要预估。好，谢谢。我希望你们在设点的时候能够考虑到整体的一个需求哈。另外，我再请教一下哈，我们桃园市为了这个要来促进哈我们在地的这个农业发展，我们这个有机蔬菜要提供学生更健康、更安全的这个午餐食材，在104年度哈，我们104学年度我们就供应这个每周三次的这个有机蔬菜。原来的学校午餐三菜一汤里面哈，以有机蔬菜来取代其中的一道蔬菜嘛哈。那105年度我们也挹注了1亿1748万哈，在106年度我们也会陆陆续续持续一直来办理哈。那就本席了解哈，为了发展这个学校跟我们这个农户这个有机教育合作关系，并且。降低它整个的一个运送的一个成本，教育局鼓励学校直接跟我们这个有机农户来签约。105年度哈，有这个55个学校直接跟我们的在地有机农户来签约，更首创的我们学校营养午餐哈，有机蔬菜线上的一个媒合平台，提供我们农民。一个稳定的一个通路跟合理的一个价格，那我们在公办公营里面有75所学校，委外办理的有50所学校，资源分享的有43所学校，外订餐盒的有80所学校。请问一下，学校跟我们的这个农户有没有哈来直接这样来接洽的情况之下？现在只有采取公办公营的这个资源分享，
对于委外的这个或是外定餐盒的部分，我们是不是也能够协助我们的农民？教育局这边是不是有什么样的一个平台做这方面的一个沟通，或是这做这样的一个媒合？啊，跟议员说明，现在学校午餐有有机蔬菜线上的媒合平台哈，那目前大概将近超过99%都已经上这个平台了。那明年这个平台会跟教育部进一步的间接哈，所以那个时候资讯会更加的充分。哦。希望你能够帮助我们在地的这些农民啊，我的重点是这样、啊、是，没有问题，也让学生能够了解他有机蔬菜的一个来源，是，甚至可以做校外的一个教学，去参访附近的这个有机农场。是，哦，谢谢议员的建议，很好，是不错。那我想我要就教于这个民政局了哈，我想，我们桃园市哈是43万人啊，桃园区啊，哈，43万人。我想这个统计表里面哈，我们桃园目前76个里哈，有14所的这个集会所哈，那有13个社区发展协会，只有7个社区的这个活动中心哈。那我想这也跟社会局有相关联，在这么多495个这个里别里面，13区。其实桃园区的这个社区活动中心最少，桃园7个社区活动中心，中立8个活动中心，屏镇11个活动中心，八德8个，杨梅14个，芦竹22个，龟山12个，龙潭11个，大园18个，全里都有活动中心。观音27个，大溪20个，新屋22个，那复兴乡因为它地大，可到处可以都是活动中心。由这样的一个数据里面来看，首善之都的桃园区其实是最贫乏的，民众要利用活动中心真的是很难很难很难。未来桃园现在有规划一个，就是公24的公园上面要做一个市里的联合集会中心。我想为什么会提出这个各区的一个数据表出来，我希望我们的这个桃园除了公园学校之外，能不能就在适当的地方帮我们多增加一些。我想现在有一些学校也都在盖他们的活动中心，能够方便附近的这个社区来使用。像我们中平路的这个五里集会所，凭良心讲排班很困难，在中秋节的时候他们附近没有活动中心，又怕下雨，每天大概就是 一天排一个里，使用率非常非常的频繁，都还要错过人家固定的一个租借的一个这个使用。对桃园来讲，很多的民众很多的里长一直引颈期盼能够有更多的这个社区活动中心，让里民能够来从事这个社区的一些活动，不然的话可能要到里办公处要搭个帐篷，要搭个什么做什么样的一个活动都非常非常的不方便。我想就我里内来讲，像10月打一个这个流感，只能在里办公处，然后再搭帐篷，然后再来排班。对民众来讲都是桃园人，当然过去桃园寸土寸金，要找这个活动中心非常非常的困难。可是就这样的一个数据来讲，桃园真的是比人家还不如。所以未来我希望我们的这个里办公处的需求，只要有适当的地点，市长你每次在市政的这个会议里面或是区政会议里面的时候，桃园有很多的里长也一样提出这样的一个问题，能不能尽速帮我们觅地，然后帮我们来盖这样的一个活动中心？谢谢议员哦。桃园区哦，那么里集会所比较少，但它的活动的设施比其他各区多非常多。它有妇女馆，有展演中心，有各式各样的场馆，它的比例是高非常多。所以不是说一个里达成一个集会所做施政的唯一目标，我想是综合考虑的哈。那市区比较不容易找土地，这很正常。
有时候需要两三个机会所放在一起。像我都是很认真处理，比如说宝山里，好，他做停车场，我就把它加上集会所；比如说我们的公二十四公园，他设置公园管理中心，我就加上市里联合集会所。所以我们的用心应该看得到。那但是不可能说，哦，这个里有一千人在市区，明明没地，我们要承诺盖个集会所。那但是能用的，比如说我们公民会馆，好，在那个火车站前，我也同意这个各里都可以使用。所以我们是在一个有限的条件底下，哈，想办法让各里可以满足。那当然以前你也当过代表，一路当到议员，你对桃园区的状况很了解。为什么以前找不出土地？为什么以前盖集会所都是市公所就可以负责啦？但是以前没有办法做到，一定有它的原因。那我们现在尽量想办法做多功能的规划方向，让集会所可以增加。好，谢谢哈。那我想在另外再就教于我们的这个教育局局长啊哈，像我们今天四位议员都是教育小组的哈，我们也特别关心整个一个教育的一个问题哈。那我们桃园市在年初哈有修订这个国中小学生在校时间的一个实施原则哈，那这学期各学校哈的这个国中小全面延后15分钟上路。那上路之后有引发一些不一样的一个声音，也有校长发文指出了哈，说这样的这个措施会导致冲突四起，烟消缭乱，哦，然后旧制度瓦解，新制度难立，身处其中恐惧哦，恐会罹患这个集体的一个忧郁症。我想或许没有那么严重，但是他指出，这个会造成，教职员的一个行政逃亡，甚至连校长都要来逃亡。我想请教一下我们的这个高局长，这个问题让我们看到，很多的家长还是一样这个时间送到学校去，但是大多数的这个老师认为说他是非这个工时而不大愿意配合。所以变成导致到最后只有校长、行政的这些学务主任跟身教组长在那边看管孩子。那在有限的这个人力里面，其实这个行政的这个助理员额是不是应该要来增加？这个是一点。如果说发生问题的时候，这样的话，校长他又要身担重任，对他们来讲反而是会一种恐慌。所以他在指出的一个同时，他说会校长逃亡。问题是现在的校长很少是届龄退休的，有人大概就是时间一到，年资够了，我就赶快申请退休。那我想分析观察，教师他只要愿意，他可以在同一所学校一直待到退休，但是我们的校长是要经常单枪匹马，然后游走到其他的一个学校。就现在的这个制度里面，几乎没有人事权，没有考核权，却经常要面对外界的这种期待，各方的这个请托，然后看要不要配合，就取决于校长他的智慧跟他的一个这个韧性。所以照我们现在的一个这个规定，教师要兼行政的工作的这种义务，凭良心讲已经很难去沟通了。所以很多人不大愿意接这个行政职，不大愿意接行政职都要校长他去拜托，千拜托万拜托哦，然后才来接这样的一个行政职。那我想老师们都说要尊重校长的这个权限，可是当他们去拜托的时候，可能大家都闪得比别人还快。所以我想这也是校务推动校长很深很深的一个无力感，也让校长感慨有责没有权，不想委曲求全的校长他就提前退休，是不是有这样的情况？请问一下高局长。好，我跟两位教育委员会的议员说明哈。那么首先就7:45才开始算迟到这个案子来说哈，7:45算迟到，最主要原因就是让我们的国中不要在早上考试，这是最大的目的。那
基本上上学时间，依我们现在看来都几乎没有什么变化。那7:45开始作息时间开始，一方面也让各校能够更有效率的运用时间。那我有去访问有一所完全中学的学校，那基本上来讲，他们认为7:45上学对他们来讲是 OK 的。另外，过去我们因为多元入学啊，所以有很多同学呢，在没有7:45这个作息开始之前，被记了很多迟到警告，变成他们在多元升学的过程要消过。其实这不是同学的错，这是配合家长接送的时间，所以也引起了很大的困扰哈。那这是一个情况。另外，在校长这个部分哈，那林丽玲委员在上一次会期有质询哈，就是说到底原因是什么？我把它归类为下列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环境的因素。那这个环境的因素就是说公校跟私校不同。那公校呢，基本上是老师权益优先；那私校是教师的绩效优先。所以老师的权益优先的时候呢，这个时候老师的排课时间是由老师的schedule 来决定，而不是按照学生想要学习的时间来决定。所以这个在排课上来讲话会尊重老师，所以基本上来讲有很多的争议事件就会发生。所以校长在校内呢要面临这样的一个状况，责任要协调，可以说是责任相对的比较重。那第二个是福利的因素。福利的因素就是说校长的加级，主管加级一个月只有8700块，所以呢导师的加级就3000块钱了，所以相对的责任较重，那诱因不足。所以我在这里也要为校长抱屈啊，因为他们的这个诱因是相对的缺乏。那第三个是个人职涯的发展因素。那有一些校长退休以后他会转任私校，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呢，这个我们可以看到校长一届龄就会退休。那我们很多的大学的教授也是一样，55岁就届龄就马上退休了，很多都是在转任私校服务的情况。那另外一个就是甄试方面哈，我们可以看到说校长的甄试跟主任的甄试其实录取率还是蛮低的。我们今年国中校长的除训报名有34名，只录取2位。那这个从长期以来我们可以看到说录取率很低，可是这个报名的人数还是持续还有。所以这也是涉及到个人的理想跟抱负跟职涯发展的情况。那请问一下，请问局长，为什么他你录取率那么低，报名的人那么多，你们又那么缺校长，而且那么多的校长又想要提早退休？是。刚刚你有讲到提早退休，另外一个，本来我认为以为是说这个年金改革的问题，所以说让他们想说要提早退休。是。去年有17个人，今年有20个人嘛，你也都批准了嘛，哈。对。我看他们平均年龄哈，去年是57岁，今年是54岁，有稍微降低，对，稍微降低是好。那他们的原因是什么？是因为有一个65岁的一个校长有讲过，他说最大的原因是因为遴选制度的关系。遴选制度呢，因为要我们遴选委员里面有我们的教师也有包含在内，对，还有我们的这个家长也有包含在内，对，所以说我们的校长就是说哈要。做人要去巴结那一些教师、那一些家长，比他做事还重要啊。所以说这个是症结点在这于这边，所以说他们才会说，他们你们的遴选制度已经变成了一个选举制度了。所以说校长他心里面很苦，所以说他不如阿伯我的麦子啊。这个我来说明一下哈。这几年哈，校长退休年纪都差不多，申请的平均年纪都大概是在54到56之间，每一年一点点差别，大概差别不大。第二点哈，教师的申请退休年纪也一样是落在54到56，为什么？因为55专案有届龄退休，所以很多的老师跟校长选择在届龄后他就可以退，那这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这制度造成的，如果我们制度上要延后也可以。现在新的制度年资要加年龄，那就是新的制度。第二点哈，那个我们要老实说，校长压力确实也大，老师压力也大。那校长要减压，我们从业务减量，从行政协助，从减少校长不必要的负担，我们这2年教育局已经做了非常多。第三点哈，遴选制度的问题哦，我们现在桃园并没有采取
一个学校，他的家长会跟他的教师会来帮校长打分数。我们是整个全市组成一个遴选委员会，所以并没有教师代表或家长代表主导遴选的问题，不需要选举，也不需要做人情。事实上，哈，以我们目前遴选的需要拜托的情况非常低。我要老实说，我这两年的遴选，哈，校长不需要拜托。那市长，我请问一下你，你说遴选委员，不需要拜托。好，那总是有一些里面也有掺杂一些你的学者专家，还有我们局里面的人，还有这个家长吧，有家长吧？那不叫掺杂，那个是他按照规定组成遴选委员会。那校长只要把他的办学理念、办学绩效提出来报告，基本上就会过关。我想哈，目前遴选产生的这个困扰并不多。我这两年我连市长都很少表示意见，遴选结果我也都私下打听说，校长有没有达到你预期的标准，大部分都到达了。我们没有说要责备的意思，只是说提醒凸显这个问题，遴选制度的问题。所以没有所谓的选举或拜托人情。那校长为什么？他校长也都很多赖给我说他们这样子哈，也要家长会，这个是那个浮动性的，或许说你们还没采取浮动性。没有那个我们没有采取浮动制度。好，那我们其实我应该这样说了哈，不是浮动制度，就是说我们是全市推荐出家长代表跟教师代表有参加遴选，不是该校。那请问市长有几个位是家长代表？有三位。家长代表三位，教师代表三位。好，但是教师代表几位？三位。各三位，但是他们那现在就是因为教师代表现在有教师工会嘛？不一定，所以说教师代表不一定教师工会代表。那就是说会跟这个，因为校长要做得好的话，一定会很要求这个学校老师配合嘛，对不对？那学校老师不配合的话，这里有立场有点不同，但是还没有对立。那实际的遴选过程哦，也未产生教师代表去主导遴选的情况，凸显问题而已，并没有责备的意思。没有，这里没有问题，不需要凸显了。那现在就是说，因为我们这个代课代理老师哈，目前我们有去调资料，那我们教育局都不太有什么很完整的资料，因为他们没有特别的规定说你们一定要做资料了哦。但是呢，我们100年度的时候哦，有这个缺了这个1476位，有这个需要这个合格代理代课老师统计表哈，国小就缺这么多，国中缺这么多，还有幼儿园，还有高中职特教缺这么多，1400多。那然后3年来长期代理的这个教师人数跟担任导师人数是这么的多，那为什么会这个样子？我跟议员做一个说明哈，那个代理教师的人数哈，基本上来讲是受到我们的教甄的影响，教师甄选的影响，因为教师甄选我们是。对象是来自于全国各地哈，所以他可能考上我们桃园，也考上新北，考上台北，所以到最后他会放弃。那为什么人家都不要来当老师？正式老师为什么那么少？为什么要代课还要代理老师？因为这个录取率啊，其实这个录取率只有大概3%左右而已。那就是教育部的问题了，他这是制度上的问题，跟对，所以说他是就给他通融正常的，给他合理化代理跟代课。我现在问题是在这里，代理代课。去担任导师的这么的多，哦，你看代理老师820个人，但是国小代理导师的246，哦，啊国中代理的721，哦，这是代理人数，但是他又兼任了导师，那我们规定可以这样子吗？目前按照我们的规定是代理老师是由各校自行去决定去聘定，那目前也是可以的。但是我在这里也要跟议座报告哈，其实我们外界不要对代理代课老师有一个误解哈。然后我举一个例子来说明，今年有一个国中，我们桃园市有一个国中的代理代课老师辅导学生参加国际的创新创意发明竞赛得到金牌，那一位代理代课老师已经服务了10多年了。那这个关键的症结点在于，就是说我们的教师的甄选制度考试是录取率很低。但是能考试的是不是能教学、能辅导学生，这又是另外一个问题。好，那我们现在要凸显这个问题是这样，因为对于有代课代理老师的话，对一个学校也受教权，还有家长的一个这个疲于奔波的，或是说要教导的，你如果说你看代课的话，他可以代课这个学校、那个学校、那个学校，他没有专注的心在这里嘛？那我们都知道嘛，小学生最需要的就是一个。
这个老师的一个关怀照顾还有了解。是，那常常这样子的话可以吗？这跟易作报告，这也是涉及到说整个全国的教师甄选的问题，因为他一定会有出缺，然后在短期出缺的情况之下，学校只能找代理代课老师。对，其实哈，这个哈也不能责怪你啦，因为这个在我吴志扬时代的时候，他这个公文是103年10月31号，他们那当初是桃园县政府教育局他发函出去给各个学校的嘛，哦，然后呢？所以说这也是之前的那个所犯的错误。但是我现在是说要跟你提醒这个点的是说哈，我们要怎么样来不要那么多的代理代课老师他担任导师，是或是说要用什么规范。而且他们当导师的时候呢，就是说有些现在又是少子化的关系嘛，对，所以说有很多的这个学校为了说不要减班哦，他到一个国中就是要几个人数要可以组成一班。是，现在刚刚易硕所谈的都是很好的配套措施哈。我们国中的话，今年是本来原先是九个增一个老师，九班增一个老师，现在今年改成6班增一个老师，那明年的话是4班增一个老师，所以这个超额的老师跟代理代课老师应该可以下降。超额老师的话，哈，那明年的话，我们预计那超额老师对于这个超额老师的话，要继续聘与不聘的话，那大概一般他们都是有这个这个尊重长辈的一个习俗，他们就说啊，这长辈先进来。但是他虽然他很年轻，可是他又很认真，又很有热忱，可是他就是被要列为这个他淘汰的一个淘汰的老师之中之一。我也常常接到这个。请求了一个电话，他说糟糕了，我们学校要减班了，他没有办法再继续担任这个代课老师、代理老师了。那是不是我们教育局能够设一个案子，设一个规范，设一个标准，定一个标准，给我们学校去做一个规范，哦，不要让他说觉得啊，你都是老外弟弟走里走，少年啊，他更需要工作，更有热忱，他反而是被淘汰掉，这个是很重要一个问题。是。我来说明一下哈，刚刚林立议员说的问题哦，就是说代课老师哈兼任导师是要专案核准，那这个比例要想办法让它下降。好，那又要尽量用正式老师。那第二个，我们桃园哈虽然全国少子化，其实我们桃园人口在增加，所以我们今年开的缺哈也是比较多，开了300多个缺，都是325个正式老师的缺。那至于说假设一个老师哈。一个学校他因为人数有减少要减班，如果减班预估请教育局跟各学校估准一点，减班预估那你就先不要聘那么多老师，不要聘了又减班，我觉得这样子对教师权利会有影响，所以学校在掌握自己的班级数要精准。那再来，如果万一真的有超额的老师也可以用课外辅导或者是社团活动辅导的方式让他也能够有相当的教学时数，不过这个部分要符合教育部的规定。我想哈，尽量，因为这个都会有变动啊。那桃园哈，桃园整体来说哈，市区的学校是增加了班级，郊区跟偏乡是减少的。那这个趋势，我要请我们教育局要尽量跟各学校掌握好。好，那市长，你既然站起来了哈，我们那个有我们的同仁了哈，有讲说你这个上任600多天了哈，啊，然后呢，对龟山没有什么建设了哈。我一点时间哈，让你叙述一下，但是不要太久。好，您说一下，没关系。你说啊，就给你说啊。他说你对龟山都没建设啊，那我是觉得说，是不是因为你这个在规划当中有变更设计或是怎么样，才慢了一点？他们不了解。那因为这是这个有转播的嘛，那给你给你我来说明一下哈。其实我也帮你把你列了龟山10大建设，你可以参考。如果龟山没建设。那除非说龟山的议员都睡着了，除非龟山的市民都睡着了，不可能嘛？因为2年内每天都要接触，我们市政府怎么可能说一个区没建设？我想这样说哈，一竿子打翻一条船不公平啦。有什么建议，有什么建设的需求可以提出来，我们来想办法满足。不过我想龟山哈很重要，龟山人口已经将近16万，那么机场捷运即将通车，龟山的带动也很强。我跟大家报告。龟山的总体的建设其实非常多，那
我举个例子哈，比如说像龟山的捷运中线，在我们上任前几乎都已经放弃，那我上任后中线哦能够获得这个交通部的核定，现在进行行政院的复审，那这个非常不容易。那比如说哈，龟山的万寿路桥的这个拆迁，那这个是老问题，没办法拆，我们也把它拆掉了。比如说哈，我们的三林路跟这个桃林铁路这边的分流系统，要解决龟山的淹水问题，以前都没做。像寿山高中建训练中心，对，龟山的学校的更新，包括什么？包括像文华国小要设活动中心，包括哈我们长庚国小哈完成更新，好，包括幸福国中以前校地都没有足够的空间，我们办都市计划变更，要让它校地扩大，这些都是进行中的。那也包括哈我们龟山哈设置这个日照中心，设置亲子馆，以前也没做，我们现在也做。龟山要设转运站在长庚，像这以前都没做。那我是认为哈，龟山的建设仍然很多。那也我是这样觉得啦。其实每个区域我们都要均衡兼顾，龟山不会建设比较少。不过如果议员有新的提议，我们也会非常用心的来处理。如果说没有建设的话，那我们10月31号要这个。节目龟山的地震事务所啊，龟山地震事务所，像我把那个，那这个也算是建设吧，哈。对，我们龟山哈，为了服务乡亲，我们增设龟山地震事务所，11月即将开幕。那我们也把住宅处放在龟山，也代表说我们能够让龟山受到重视。那坦白说到这个住宅处的话，哈，现在就是哈，市政府都在做这个我们这个老旧房屋的一个这个检查。对，但是花了一笔检查预算，又不能公布，公布的话，那边的这个房价又会降低，那又降低的话，那然后你做这个检查要做什么？这个老屋建检是维护，而且那个他也没有钱盖，我们也没有办法住，我也没有办法继续住，所以说这进屋板这是在板什么呀？来建包哈，营建署在那个台南大地震以后编了很大的预算，分配给各县市做老屋建检的。资料为什么不公开？因为有的会扩大渲染，会影响房价跟影响消费的信心，所以没有公开，只提供给住户来了解。那我们怎么可以帮助这些老旧房屋这个改建才是最重要的？我们有修缮补助，但是金额没那么多，因为毕竟数量很大。不过目前光检查没有用，没有办法，没有给他们检查还是有用。这个检查的结果哈，绝大多数桃园的建筑都是安全的。意思就是我们没有危楼，我们危楼很少。危楼很少，不过我认为啦，就算是很少，有很多这个海砂屋啊，我们像三英路38巷也有啊，还有金山街这本目前那个筛选出来的海砂屋或结构安全有问题的那个房子，好，我们再来想办法怎么协助。我们注意一下哈，那我要请教交通局局长，你做局长，我嘛做议员，咱差不多同级的，你几百我就几百，好，我看你的工作报告，常常写完成是111。年，然后又115年，我现在要请教你哈，你到时候什么？到底我们捷运中线什么时候定案？捷运中线我们拼今年底可行性通过，目前今年底那就是对定案喽。可行性通过以后，后续还要做综合规划，包含工程的基本设计，包括环境影响评估，包括都市计划变更。你说什么时候定案？可行性我们拼今年底通过。今年底，那我就写今年底哦。是。好，105。那你什么时候动工？那动工的部分，我们连中规，因为现在是中线，是因为是新辟路线，所以呢，环保法令规定是要进入二阶，所以它是通常要至少要2年左右。那就107。再加上2年环评期间通过以后，107，对不对？啊。好，什么时候通车？通车我们估计是在应该是119年左右吧。什么？变成119年？不，那个看来了，我来说一下啦。那个我们现在是可行性报告行政院核定，我们希望能够半年之内完成核定。那核定之后要做综合规划跟环评，还要再2年，所以我们应该是3年内哈完成中规核定。那这条线哈是要盖7年，但是可以再尽量缩短成6年，所以我想哈，以现在那市长你来标一下吧，这个是什么时候定案？定案，你讲的如果是可行性报告，
我们希望在106年定案。106年就是。但是如果是综合规划，综合规划应该要到108年。综合规划108年。对。好，那、啊、什么时候动工？就109年呢、啊。109年，好，动工，那、啊、什么时候通车？那个中线 是采取所谓的轻轨系统加上那个 T 坝的方式的建造哈，大概要6到7年，所以2015年是比较保险。2015年，好，以后相亲问了我就按照市长。没有，就是这样子。好，一年可行性报告，2年综合规划，6到7年的工期。好，谢谢。其实吼，你来我遐做这个市政报。市政说明会的时候，对，马雄青龙就是讲诶，我们最大的一个交通混乱就是在我们的林口交流道，对，而且也是你我共同的政见，哦，还有，这边我来问交通局都给他讲去高工局，我是不是可以拜托我们市长，你邀集我们现在我们的辖内的立委，有很多都是我们这个交通委员会的，你请他，这个交通局局长、交通部部长到场嘛，你也到场嘛。才能够真正的解决这个平顶地区的一个问题嘛，因为我们那里有这个长庚一天10万人，哦，华雅3万人，哦，还有这个警察大学啦，这个体育大学啦，哦，还有现在加上这个已经入住的 A7 站的4800户，那么多人，那交通打劫的每次都是要塞个500公尺呢，这样子的一个混乱，市长。你若无紧解决这个问题吼，就依咱因讲的，你对我孤山无建设，所以说我也是希望说您现在塞车是10年来的事，我知道了，不是你现在来的事啊。对啊，我都没有讲你不好。好，谢谢。我只是希望你做而已，所以说你可不可以邀请我们这个交通部部长下来现场会勘，才是能真正解决之道，不然每次。交通局局长就是讲说，但是高工局的事情不关我交通局的事情。我从来没有这样讲，没有那个高局长没有这样说过了，真的。这个案子呢，他是新北市政府、桃园市政府以及高速公路局三个机关共同在处理这个事情，因为有一部分辖区在新北，大部分的高速公路部分是高速公路范围内还要做。好，那市长可不可以请我们这个交通部部长下来，还有我们立委？3、4个立委，这个交通委员会的人、这个，再不处理这个问题的话，那真的是很糟糕。其实已经勘察过一次了。好，那既然讲到这里的话，那我们就讲 A8 的这个转运站，你什么时候弄好？好 ，A8 转运站，请那个高局长说明一下进度。A8 转运站目前我们有两个方案，一个是在龟山一路跟那个湖边路这边是一个案，另外我们会跟长庚医院做 BOT 的合作，这是第二案。这两案我们目前正在评估当中。那么最近我们也持续的跟长庚医院再来接触，看看怎么样案子来做。那么长庚案的部分，它是连转运站跟地下停车场合并。如果是湖边路那个案的话，只有停车场，那是地上的高架停车场。那个局长，请你尽快哈、哦。是。还有这个停车场的问题，停八现在处理的怎么样了？停八。停八啊，在那个湖珍，在那个旗珍的那个文化山路啊。旁边不是有一个那个慈惠堂吗？那你就是停八啊。我的印象里好像不叫停八呢。不然叫什么？我记得是停11还是哪里忘了。好啦、哦，你说停几就停几啦、哎。那你现在有没有要规划做这个立体停车场？那个部分我们因为它的面积啊比较有限啊。通常你要做立体停车场呢，面积至少要3000平方公尺以上，才有开发的价值。哦，安尼我报你一个，现在长庚医院里面的那个停车场，长庚医院里面停车场就很宽了，你去设计它那边做这个停车场。我的了解，那一块地好像是公园用地，它是由这个长庚医院去租用，这部分我来跟区公所商量。好，希望你哈。查出破例来了，这为我们交通局为我们龟山做一点事情，好不好？是。好，请坐。那个文化局局长，你也是办活动办很多，也很认真哦。啊，所以说你不是读这个文化方面，你是读什么？我读政治。
政治嘛，哈，所以说我觉得你也市长也重用你嘛，哦，那然后呢，你也很用心的在办你的局里面的业务嘛，哈，那然后呢，5月21号的时候，哈，我们中立艺术馆的时候，有人要去听一个讲，哈，我不是在归咎这件问题，哦，就是说那个深藏停车位的这个不足，哦，你看看，我们桃园展艺中心有1500多个位置，哦，啊，中立艺术馆有1160个，应该设轮椅的话就是展演中心就12个，那中立艺术馆的10个，那请问你中立艺术馆目前几个？中立艺术馆目前有6个，是根据法定的比例是有不足。中立艺术馆有6个，是轮椅的席次的。你们给我的资料是3个啊？第一排3个，在第23排有一个机动可以拆卸的，是准备的。那还是那个不足嘛？对，还是不足。他就是照比例来讲，应该要有10个。那我们身为一个这个公家单位，就不重视这个？会，我们会在近期内。那你怎么要求我们近期内？近期内电影院或是什么任何的餐饮中心要做这个参帐位置呢？对对，这有一个比例的要求，说100个位置必须有1个嘛。那我们照这个比例算出来，这个展演中心跟中立艺术馆都还有不足的部分，所以针对这个不足的部分，我们在近期内哈，也争取到相关的预算，可以马上来增设改善。好，希望你哈今天所讲的你要记得，要尽快去改善哈。好。好。那个客家事务局局长，是局长，那一天我没有去嘛，是礼拜天而已嘛，哈，你去我也去，他这个是千人搓汤圆，哦。是千人搓汤圆还是千人吃汤圆？你那里去？你那一天有去？你看有千人吗？报告易座，这个活动是我们客家文化节的系列活动，是由北区的桃园市客家会他申请的提案。好，我知道。有没有申请补助？有的。嘿，有补助就是你要去监督啦。什么这个好像就是我那一天跟你讲说，你这个你就说啊，这是花包给人家的。那你预算那么多，市长你也上台，我都我们这个蒋局长嘛，说他能力很好嘛，一年办400场到500场的这个活动嘛，吼，那，啊，也要各单位配合嘛，这个税捐处也有嘛，我看税捐处也有嘛，劳动局也有，社会局也有嘛，哦，很多都要配合你嘛，哦，那市长也很重视你嘛，哦，很重用你嘛，那你办的活动，那我请教一下，这个是。你看有遐侪人咧收影无，还是遐侪人咧食影？现场有多少人？他说千人，现场有多少人？你自己看，不要我说。我觉得当天的活动也非常热闹。他现场除了搓汤圆以外，也有吃汤圆的活动。对嘛？那就想吃汤圆就好了。为什么写搓汤圆？那个是33桌而已，啊，大家有一起搓汤圆，我有算啊，33桌而已啊。好，那我请教你哈。他的指导单位哈是写市政府，还有我们客家事务局，哦，他办的单位是桃园市客家会，协办单位区公所，里办公室陆光里眷村哈，救国团龟山团委会，哦，好，桃园区团委会、八德区团委会、市议员林正峰服务处，我问正峰兄，啊，你刚来无去？你讲。无啊，我才歹去。我讲啊，你歹去，你嘛足好个，嘛有家己赞助物件。无啊，我嘛无赞助伊物件。啊，你请问一下，啊，这是安怎？这是客家，你讲协办单位，协办单位跟客家，他既然是客家会的话，他应该跟客家团体有关系。为什么全部都是这个某某大党的团体啊？你解释给我听看看。谢谢一座的关心。是不是真碰风？不过我想这个是我们补助给桃园市客家会的活动。好，我请问你补助多少钱？我印象中应该是15万左右。15万而已吗？是的。那你一年办几个活动？我们的活动我没有正确的一个累计，因为活动有分是客家事务局主办，或者是地方公所、客家重点区公13区公所的。申请办理的，也有一些是社团办理的。你一年多少经费在办这些活动？活动的经费的话，我们回去要累计，因为活动有分。我今天讲这么苦，在
叫扣薪普场的话，我是为了要我们市长要能够尽量能够建设，市长也讲过说要建设年，希望说哈，我们这个饼就是这么大，经常门跟这个资本门，你不要一直用在这个经常门方面上面，你要提高你的资本门，你要建设，所以说你要缩编这些经常门的一个支出，不要独厚了哪个局处，让他一直办活动，留一心事，你办这个什么活动啊？他写这是什么啊？一点跟客家都没关系，去的人都是这个眷村的，根本没有客家啊，那你办什么客家？不然你就把客家两个字拿掉。我想您误会了，我觉得所有的客家活动都应该要扩大参与，不是只有客家人才能参与客家活动，因为桃园是一个多元族群多元文化的城市，所以我们除了希望除了客家乡亲以外，其他族群的民众也能来一起共襄盛举，了解客家文化的一个习俗跟内涵。我那个议员，我来说明了哈，因在内底，我知你误会什么代志啦。他这个是客家文化节系列活动里面的社团补助啦，有30个客家团体有提出申请，就是大概10万块到15万之间，很少超过15万的。那这是一般的社团活动，那么他只是希望说能够像这是北区，这是客家会办的，那客家会办的协办单位是他们自己找，那主办单位哈，其实指导单位都挂桃园市政府。那这因为这是补助款，其他数字也不多。我坦白讲，我们议员在议事堂咨询，我们是苦口婆心的，就是要爱你做好，因为好不容易选到一个市长，我们也很爱惜你。那个因为你做市长，我都唔敢讲话，都唔敢大声，因为我当作你是我小弟，所以讲我会甲你爱护你。没有，你若是吴志扬，我早就大声的啦。议员，我们一年补助款哈，给那么多个团体，上千个团体，他10万到15万也不多。那这一场你把它误会成说客家局主导，好，那可不可以量少资金？我看你也跑行程跑得很累啊，每个局处都要办活动，你也一直跑得很累啊。他这个，那你可不可以量少资金，不要这个流于形式，为了要消耗你的经费预算，然后办得这样子？我跟议员说，桃园市政府资本门支出是六度最高的26%，我知道远高于其他的，有增加一点点而已，但是可不可以再高一点点？我们正在着重的已经是六都里面超高的，那我们的活动预算是六都里面比较低的。这个补助款哦，算是低的。你讲啥啦？你我小弟，你讲啥我就听啥啦。好啦，哎嘞，这场是补助款啦，不是市政府主办的啦。好啦，市长。好。你们贵党的立委哈、哦、提案，这个土生修改条例，土生修改条例，请问市长你了解多少？这一题已经问过很多次哦，我再说明一次，那个我没问过你，我今天才问而已。我知道，区段征收是中央政府、地方政府推动哈、哦、公共建设重要方法，不太可能废除。第二点哈、哦，那个区段征收哈、哦、仍然是一个公平的分配原则，它土地要重分配，每个人按照权值大概40%以上。第三点哈、哦，区段征收仍然哈、哦。仍然要对地主的权利有保障，少数的意见他一样可以参与，所以我觉得把区段征收污名化不好。那有立委提出这个区段征收要废止哦，那么我们要看内政部的对案，不是立委20几个人，一般来说啦，有人提就会有人签署，这立法院的常态。那因为赞成，你现在遇到这个阶段啦、啊，我们现 在我是认为哈、哦，我们社会要保护少数，但是不是让少数哦来决定多数。如果少数决定多数的话，这社会会乱掉。那现在我们目前正在做航空城 A10、A20，这个都是在做西部规划，也有是在做这个。所以像我们 A10，如果照他这样子一个草案通过的话，那等于都讲家都免做啊。不，已经卖是把迄个区段征收的门槛垫高，比如说要求要90%的那个，对呀、啊，90%的同意率等等哈。这个可能达成哎。这个议题哦，因为我不会去针对一个立委的提案去评论，因为立委提案可能5、6个、7、8个。我们要看内政部的版本，内政部并没有这个版本。对啊，但是他一通过，他一直会往上送啊，一直送到那个内政部那边，等到那时候就市长，等到那时候就来不及啊。内政部已经宣布了，你现在人已经有在提案，你就要稍我知影。哎嘞，我甲议员说明，内政部已经说明讲吼，以内政部的版本为准。内政部版本都还没出来啊。他还没有提出来。所以讲，我要请你先去关心他，无阿拜吼，咱统的建设。我想吼。几乎所有地方政府都赞成区段征收了，
哦，只是说有哪些需要改进的来改进就好。这样。所以内政部的版本提出来以后，我们才要重视。你也遇到这个，你也知道这个。而且这个议题哦，我也跟议员说明哈、哦、，A 十站哈、哦、已经核定了。好。那个11月就要公告征收。好，所以没有问题。我们现在不会因为他在讨论土增法哈、哦嗯，我们停止脚步。好，哦，绝对不会因为这样影响。哦，好，希望就是因为有这个问题出来，市长你也很我知道，您是帮忙说哈、哦，这么多地主，这么多建设，卖因为一个立委的提案影响到咱的进度啦。对，好，就是这样。市长很了解，很。我们两个也有一起去啊，这个 A 七站、啊，我们两个去哈、哦，民众都请进卖，不然乱。空桥，那你是不是也要为？虽然说哈，那一些住户哈，4800多个住户哈，一直讲说他们要过年要入住，我们也这个顺民意也让他们入住了。但是呢，我们那个内政部营建署这一些对我们这一些做的，都要这个天桥都要大家断桥，因为那就是要有 A 七的住户哈跨这个桥到这个 A 七站，因为12月底我相信也应该会通车了。哦，这一题其实是我们很关心的、啊。当时内政部因为他预期交屋，所以住户很急着要进来。那确实哦，内政部做了一个解释说，哈、哦，那可以先行交屋，好、哦，先行取得使用执照。不过我们已经把这个作为附带条件。那么要建商加上营建署要把天空断桥做到 A 七站，这一点哈、哦，我们都发局哦会督导完成。我想哈、哦，当时住户是真的，因为都自住型的，好、哦，一定暗示两起高处。所以现在前几天我也去参加他们的啊，他们都盖的合宜住宅盖得很不好啊，都其实哈、哦、在我们桃园哈、哦、没前几个两个台风没有怎么样的一个台风，他们那个房那个窗户啊都渗水啊都溺水啊，所以说、哦、所以将来我合宜住宅住我们仍然要帮他们哈、哦嗯、在后续的保护修缮上我们跟合宜住宅住站在一起，要站在一起。好，那就是说，不是只有这个断桥哈，要盖，还有公社，一个志宏池啦，啊，个有迄个交通问题拢爱改管。其实我觉得，我是觉得营建署很不负责任，盖、嗯、的合宜住宅周边条件都没具备，嗯，对，是很不负责任。你想嘛，天空断桥嘛，对，啊，你有一挂迄个志宏池排水，但是民众不知道、啊，都以为说是我们市政府要做，没有，现在还没交给我们呢、啊啊。现在 A 七站的管理权还在营建署，所以说你也要在这里说啊，这个也不是。目前公共设施尚未点交给桃园市政府。哎，目前还没有。目前还没有，所以说哈，我们一定要等他所有的这个公共设施完备之后，我们才来接受。我们可能就是要分阶段点交啦，比如说道路跟楼钉型点交，那后面的志宏池跟这个污水处理厂也还没盖啊。对。那甚至学校也没有啊，我们反而要乐善国小要扩建，所以等于中央哈只做了合宜住宅，其他的负责任都我们承担。目前哦。还没交接，目前整个 A 七站都还没交接给我们。啊，这吼内底有4800户啊，吼。对。这吼安尼倒起来嘛，万几个人啊，那是不是应该？我们还是要负责任。我认为我们市政府哦，来的就是我们桃园的市民，我们还是要站在他们立场来协助他们。对啦，我即摆讲是不是还佫成立一个新的里啦？爱，差不多当时的。这个吼、哦，这个新的里成立哦，我想由区公所来负责，我请民政局吼、哦、来协调，因为 A 七的住户跟乐善里住不太一样，那我想它的社区具有完整性。我们辅导 A 七哈 ，A 七这个范围内新社区啦哈、嗯，不要只有这个合宜住宅，包括旁边新社区哦、嗯，合并成为一个里。那原乐善里就叫原乐善里，好 A 七这个里再来想办法，因为他们大概入住的。市长，你就是有打算再成立一个里？分里计划可以包括这样子。那大概什么时候可以哈，局长？明年什么时候？明年一月要报上来。分理计划1月1号前要报。那大概报那个核准呢？啊、嗯，没有，因为他还有很多程序要送到议会来。要送到议会来。对。那和那给他们另外成立一个新的理的话，大概什么时候会完成？整个要到大选前一年就要完成。就是107年的1月1号了。对。哦，这样哈、哦。就是明年一月送，那经过市政府跟议会程序完成后，我们分理计划到107年1月1号成立。嘛有去迄、那个，咱迄工啊拜礼拜六嘛是有去迄个中油嘛，吼、哦，中油，还有这个中油，还有这个华雅科学园区，华雅这个华雅气电，沈局长你不站起来吗？华雅气电啊，中油的，吼、哦，
请问一下哈，因为有这个台化的一个停工的一个损失，我想请教我们这个华雅这个炒作的合约到什么时候？炒作期间到什么时候？炒作许可。操作许可啊，操作许可一般都是五年了哈，那五年到的时候我们就会审。那以台化来讲，应该是到109年。台化。这个华雅。华雅气电共生这个厂。哎，对。好，市长，因为当这个彰化市政府，哦，他们为了他们的这个环境，一个空气的一个清净，因为华雅底湾地方也危害很大，这个中油也危害很大，哦。不定时炸弹，而且它又燃烧生煤。前一阵子我们大那个旧路里的为了这个华雅气电，它也燃烧生煤，爆炸的非常的大声，结果我们也划而已，也让它继续用。但是这一次因为有这个台化的让你可以行驶，那个卫民谷那边还有那个云林的那个李进勇那边，他们都敢说好，你操作许可到期了，我要求你没有，如果没有按照我们规定的弄哈，我要求他停工。那你们两位谁可以答一下？因为这个危害我们地方也有点大了。我告诉你，基督，你讲吼，那不是乞丐，我们不是乞丐，我们龟山人更不是乞丐了。所以讲吼，卖掉点点我是乖嘞，回馈金就把我们的嘴巴去把我们用毛污的。我们死了多少人？你知道我们旧鹿里死了多少人？而且比较没有影响的大湖里，我跟他一起去抗争。大湖里啊，搁是离上远的，然后他们的水杯里面的水根本不能喝，桌面上根本都是一个灰尘，他又就是一个燃烧生煤，燃烧生煤，他们业者又为了要赚钱，可以他可以影响到我们的市民生命财产的一个安全吗？你是我们的一个大家长，你要为我们把关。好，你说到108年这个炒作许可到期，是不是？跟宜州报109年。109年，我是不是說？那我要，那你，我要求你，你这个炒作许可那个要重研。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啊，重研审查。是。重研审查。对。如果他没有达到的话，你是不是也要求他观察？如果他低于标准，就要停工。低于标准就停工。对。好，一样，中油也一样。对啊。其实只要低于标准。其实这些问题哦，只要低于标准就停工了。那台化哈、哦。台化的案子是吵翻天，但是我们还是要建立标准，标准比较重要。好，那我们现在桃林铁路，我们正在做这个自来水埋设自来水管，对，以及这个我们雨水下水道，我每天都去，我现在每天的运动的一个场合就是我们的这个桃林铁路，每次它一开挖的时候就是龟裂，就是洞，这个掏空非常的大。那民众跟我们反映，民众就可怜了呀，因为就被完成他的大爱，让大家都有水喝，哦，让大家雨水排掉。但是住在两旁的永门三德里跟中心里，他每天就是滴滴答答一直的噪音，不但一直的噪音，现在民众他的零损的部分，他也不太理人家耶。我想零损跟噪音哦，真的要监督好。我想请水务局哈、哦，跟未来的自来水公司，还有我们都发局哦，针对。桃林铁路的施工问题的噪音跟零损还是要顾好。那有的情况是这样子，议员很了解，有的地基哦可能没有夯实，所以在挖的时候其实会有连带的影响。对啊，那这个、但民众在反映的时候，你就要虚心的去跟人家。那个、请水务局哦，针对桃林铁路的这个，因为毕竟它旁边有住宅区啦，我想包括埋设雨水下水道，包括未来埋设自来水管，通通要注意到零损问题。包议员主要是因为他的这个地基就当初就是比较不良，所以我们在做的时候，好，我只要求你，人家民众也都，我每天去跟他们安抚，他们也都很愿意说哈、哦、啊来这个配合我们这个施作工程，哦，他们只是要求一个说哈、哦，你有龟裂的时候，哦，你进来赶快处理，哈、哦，啊，或者是有掏空的时阵，万一那是讲伊的厝倒落要安怎？因为就是因为。他为了要让我们大家都有水喝，让那个我们这个三鹰路的这个雨水量能够排到南坎溪去，他们做这样的牺牲，你不能让他们委屈啊！是是是，是不是这样？对，我们。那你能保证说他们几年内他们房子不会倒塌吗？
你可以保证吗？我们都有做监测，一有问题的话，我们会马上来处理。好，谢谢我们局长。局长，我搁请教你吼。这是咱大溪和平公园。OK。大溪和平公园你在吗？吼。对啊。我们的黄瑞松这个区长，因为大溪和平公园家有占用人的民地，占用民地，你要。但一般哈，哪个占用民地，咱的私人占用民地，他要你追收五年的这个租金，好，结果应了鬼啊！就像那教育局，我也跟你反映过，我们寿山高中，我们寿山高中，因为我们的边岸土地公去占着寿山高中的一撮地，我们就要求他，那时候你还没当局长，他们就要求他要缴这个租金，结果我去做我当暑假，我比做去学。一个协调者，比如说冬暑假，基本当年的这个租金就是我在缴10000多块，而且现在地价那个地震事务所那个你就地价又调了，可能我今年又要变成1万1-2万了，可能2万块租金要这样子一个。你看，民众，咱八公啊占用到一撮仔地尔，咱的政府就要甲咱提这个租金。你看，这大溪和平公园占用到100多平的这个人私人地。人私人嘛无讲安怎啊，哦，嘛是讲好，你阁甲我做水沟啊，然后区隔意思说私人与公家就好了，哦。但是呢，咱的区公所直直唔做。你家吼、哦，有一个，这里有一个这个生态池，它生态池也占用那个民间的这个私人的土地，人明明嘛无讲你安怎、啊，人家也是说好，你家甲我做一个区隔就好啊。但是哈、哦，他非常的顽固。我讲了2年了，当地的议员去讲，他也不理他。哈、哦，很多的议员都讲了不理他。他就是说，他跟一个苏什么某某的选举有恩怨，因为他也是其中这里很多的地主，他也是其中的一个而已。这民众、这地主是万谈怨声载道呢，你知影不？为什么要这样子？你敢走着嘛？你像哈、哦，他前面已经有做水沟了。后面这里不做，人家要求你做嘛，你为什么不做呢？啊，人占用，你讲占用的地，人嘛是给你用啊。啊，你看市长这爱做无？不好意思，公务局报告一下，有关于那个占用的部分哈、哦，现在区公所他现在正在要进行断根啊，哈、哦，年底前会把它移开那些乔木哈、哦。那至于就是说做区隔的部分哈、哦，要做用水沟区隔哈、哦，经过。经过计时器计算以后哈、哦、是不可行，但是可以用石块的还有绿篱的方式来区隔，这会来进行办。那、啊、如果民众要你这个把这个也还地于民的话，那你要怎么做？那个部分已经，他只有对于乔木占用的部分会处理的。那、啊、这个就不理人家是不是？我跟你讲。你们公务局跟这个区公所很可恶，我去协调以后，他竟然跟我说哈，这个哈，这个民意代表特权，我坦白跟你讲啦，我也是嘛是阿伯啦，这里有十几个啦，我在后面，他们是说我去拜通东地议员啦，无啊，你讲你嘛是其中一个分子，你嘛去讲啦，我去讲了，你们的公务局还有区公所竟然说哈，民意代表用特权，没有，应该没有这回事。那没有，为什么听到我的耳朵里面了呢？那可能是别人乱传的。那个，你也有关于这个排水能不能进行哈？我们现在计算出来是不可行哈。那如果说您认为是还是可行，我们可不可以说，找一个？我怎么知道可不可行？我只是占到一个地主要你那个你要还地于民而已啊！我占着什么？还地于民的部分，我刚刚已经报告了哈。区公所他，你看你对谁的民意代表，就是这样子。你看那个我们这个民众为民喉舌，民意代表就是为民喉舌，去为你们把关你们的这个预算，然后呢我们去的话，人家竟然跟我们污名化啊，跟我们霸凌，你们市政府跟我们霸凌议员多少的，我去讲的话，大家就说啊，这吼一定吼唔知是吼跟人唔是提人红包啦，无是跟人打暗告啦，市长这样子的公务人员可以吗？你们官这么大，来霸凌我们议员可以吗？而且不要说好了，给你霸凌也好。如果这是民众呢，我觉得哈，
我跟你讲，唔好吼，做到这个样子，一旦另起候补兵种，我嘛是候补兵种，没有什么好了不起，议员也没什么好了不起，官员也没什么好了不起的。好，这里面官位不要那么大。这里面吼，没有公务员会去说议员的这个坏话，在勘查的时候说议员有特权，这我想不可能啊。好。我希望我如果只要市长你讲的我都相信。如果有的话，请公务局查清楚。好，市长，我这样也要还给议员公道。好，市长，现在我们这金花局这个副局长被收押，或许他有委屈，或许又怎么样？你要不要呼吁我们一下市政府里面我们的所有官员，有事情来我们这个市政府谈，不要在外面谈。现在我已经有好多的这个检举函里面有我们很多的官员在里面。什么社会住宅啦，什么绿色捷运啦，去跟人家吃饭啦，哦，相片。好，谢谢，好，好，谢谢，请坐哈，好，那么。啊，我们今天所登记的四位议员哈，通通充分发言完毕哈，带来的意见很宝贵，请各单位要注重。今天会议到此结束，请大家到餐厅用餐，散会。